第781章，上皇九弟。秦牧按下传送符文，向血海深处看去，只见那里一道深渊分开血海，一个衣着翠绿的女子从血海中冉冉升起，两旁的血海在她身后合拢。她身着绿色的衣裙，上面绣着各种叶子，头发则被有如鹿角的枯枝盘起，脑后有着一圈光晕，光晕中有一个嫩绿的绿芽，像是种子刚刚冒出湿润的土地，长出两个青嫩的芽瓣。姐姐，秦牧周身的传送阵符缓慢的移动，却没有催发，笑道：“姐姐怎么称呼？”“地母元君，请我所为何事？”那绿裙女子来到他的前方，停下脚步，道：“我叫公孙燕，是地母元君的侍女。地母元君让我请贵客过去，并未说明缘由。”“贵客请。”秦牧从龙麒麟脑袋上跳下来，示意玉天尊依旧留在水麒麟背上，不要下来，笑道：“燕姐姐，你的裙子真好看。”公孙燕欣喜道：“真的吗？这衣裳是人家辛辛苦苦剪裁而成的呢，费了一番心血。”秦牧跟随着他向前走去，道：“地母元君，我也闻名久矣，只是一直不曾见过。”“燕姐姐，地母是如何知道我的？”公孙燕引领着他们走过血海，道：“这个我便不清楚了，可能是不久之前天音娘娘来拜访地母的时候提起过你吧。”天音娘娘是在龙汉时代晚期被人暗算，地母因为此事也误伤其类，颇为不安，然而天音娘娘却活了过来，主动来寻地母。当时我守在宫外，没能进去听他们聊些什么。秦牧松了口气。天音娘娘复活之后，的确有一段时间不在天音界，秦牧曾经去天音界寻她，天音界的神通者说她出门拜会故人，想来便是拜会地母元君。天音娘娘一定是对地母提起，是我将她复活，这次命公孙燕迎接我，应该有所图。秦牧想到这里，笑道：“燕姐姐，我这一路上看到许多神族魔族都在往这里赶，还有许许多多半神也在涌向这里，路上好不险恶，这是怎么回事？”公孙燕带着他们来到血海对岸，登上海岸，却没有前往玉京城，而是绕行过去，道：“地母元界的势力复杂，这次元界重现，许多势力蠢蠢欲动，都想浑水摸鱼。这些神族魔族原本都是地母麾下的诸多诸天，这些混进来图谋不轨，地母也很生气。至于那些半神，也并非是地母呼唤过来的，而是有人假地母之名把他们呼唤过来。”秦牧心头一跳，失声道：“有人假地母之名呼唤半神过来？”水麒麟也吓了一跳，慌忙道：“不可能，我苏醒过来之后清晰地感觉到呼唤我们前来的便是地母元君，他是元界的世界主，呼唤我们那种感应绝不会有错。”龙麒麟老弟，你有没有感觉到地母的呼唤？龙麒麟道：“感觉到了，但是我当时正在耕田，没有搭理。”秦牧思索道：“既然不是地母元君呼唤半神，那么谁能假地母之名让元界的半神前来？那人用什么办法能够呼唤元界的半神，让所有半神都能听到那人的呼唤，而且分辨不出真假，应该并不简单吧？”公孙燕摇头道：“这个便不是我所能知道的了。自从地母身故之后，我便一直守在地宫中，静静等待地母复苏的那一天，对外面的事所知不多。玉京城极大，幅员辽阔，而且凌霄殿就在玉京城中，那里一股股恐怖的波动传来，时不时有强大的神通爆发，以凌霄殿为圆心向外扩张。”秦牧向那边看去，心道：“假地母之名的那人应该就在凌霄殿中，只是不知道是谁。谁如此胆大包天，竟然敢冒充地母，让半神为己所用？紫溪天师前去那里，不知道会不会遇到危险？”他随即摇头，书生的实力虽然不是四大天师中最高的，但是综合战力却是最高的那个。连武斗天师都在他手中吃过几次亏，对他能够排到自己前面，心服口服。武斗天师是帝座境界的存在，尚且自认不如他，想来紫溪天师不会有危险。他们绕行很久，来到一座小土丘前。小土丘上有一座破败的庙宇，插在泥土里的匾额上有着几个字。秦牧将匾额从地里抽出来，拂去上面的尘土，文字极为古老。他看向玉天尊，玉天尊道：“哥，这上面写的是地母元君庙几个字？”公孙燕走入破庙中，催促道：“你们快来。”秦牧迟疑一下，将匾额收入自己的饕餮袋中，心道：“先留着，说不定有用。”他们走入庙中，破庙不大，但却也干净，显然经常有人打扫，旁边还有几间厢房掩着门户。那里是姐姐住的地方吗？秦牧问道。公孙燕点头道：“我平日里就住在这里，庙后还有几亩田，种些蔬果，我种的果子很好吃呢，可惜咱们来的匆忙，没有时间请你品尝，等见过地母之后我给你摘一些。”秦牧称谢。这女子有些娇憨，没有多少心机，倒让她觉得特别容易相处。公孙燕来到庙内的大殿中，秦牧抬头看去，只见迎面便是一尊女子神像。神像天庭饱满，地阁方圆，嘴角带着笑容。神像的背后是一株用青铜雕琢的古树，
神像立于树下。公孙彦向神像拜了拜，突然庙宇地面裂开，露出一条道路深入地下，黑暗中隐约有亮光传来。秦牧打量地面的封印，心道这种封印有些粗糙。公孙彦笑道，你这人迷迷糊糊的，地面有什么好看的，咱们下去了。秦牧跟上他，龙麒麟急忙来到秦牧身后，形影不离，紧张兮兮的东张西望。水麒麟倒是大胆，驮着御天尊步履很是稳健。秦牧只觉脚下不是台阶，低头看去，却是一根无比粗大的树根。这树根比延康通往稀土的道路还要粗，上面布满了苔藓。他们走在树根上，每走出一步，软软的苔藓便亮起一个脚印，像是荧光。等走出十几步远近，后面的脚印才渐渐暗淡。龙麒麟和水麒麟很是惊讶，在树根上跳来跳去，留下一串串蹄子印记。御天尊也跳了下来，与他们玩得很是开心。突然一个失足从树根上掉了下去，发出一声凄厉的惨叫。秦牧摇了摇头，一根发丝迎风便长，向下卷去，将他缠得结结实实捞了上来。御天尊惊魂甫定，老实了许多。这树根四通八达，而地底竟然不像是地底，反倒像是一个无比广阔的空间，只是四周一片昏暗，秦牧无法看清这里的布置。他跟随公孙彦一路深入地下，树根来到地底空间的边缘，这时他才看到古老的大理石砌成的石壁，上面的纹理很是古老。但是一路深入下去，这石壁的高度却让他有些瞠目。他们从一条树根来到另一条树根，还是没有来到底部。突然龙麒麟惊叫起来，躲在秦牧身后瑟瑟发抖。秦牧看去，只见许多古老无比的树根在不远处穿插交错，打成一个结。而在那个结的中心，一口巨大的黑色石棺静静地躺在那里，石棺内隐约传来一股恐怖的神威。而在石棺前有麒麟、狮子、骆驼、马、白象、蟹豸六种石像，各一对，十二尊石像站在那尊石棺前的树根上。帝王陵的规格，秦牧心头微震，难道这石棺中的就是帝母元君？那口黑色石棺高16丈，宽8丈，长49丈，显然棺椁中躺着的人必然是极为魁梧高大。那是上皇石棺，里面的是第一任上皇。公孙彦恭恭敬敬地向石棺施了一礼，巧声道，第一上皇的脾气不好，咱们不要惊扰了他，悄悄地走过去。龙麒麟毛骨悚然，将粗大的龙尾巴夹起来，蹑手蹑脚地往前走，嘀咕道，脾气不好还能从棺材里跳出来不成？他们从石棺一旁经过，那一尊尊石像突然转过头来，面目严肃狰狞，死死地盯着他们，随着他们的身影一动而移动。等到他们走过去，这些石像才缓缓地转过脑袋，依旧相互对视。他们又走出一段距离，却看到了另一口巨大的石棺被树根盘绕，挂在不着天不着地的地方。石棺前也有十二尊石像，这些石像却都是鸟首人身，背后有翅，单足而立。有的鸟首是朱雀，有的是凤头，还有的是龙头鸟喙，而且有的鸟首长着数目不同的头颅。这是第二上皇的墓葬。公孙彦悄声道，脾气也不好，小声一些。那些鸟首石像盯着他们，秦牧、御天尊、龙麒麟、水麒麟在他们的注视下蹑手蹑脚地走过去。然后他们又看到了第三口黑色石棺和两排石像。秦牧忍不住道，燕姐姐，上皇时代到底有多少位上皇？14位。公孙彦压低嗓音道，有9位是安葬在这里的，其他上皇则是战死在外面，没能收尸，尸体被人抢走炼宝了。秦牧面色古怪，过了片刻试探道，这些上皇的脾气都不好。公孙彦点头，脾气不好倒也罢了，那些镇灵兽的脾气也不好，我每次经过这里，他们看我都像是看贼一样。秦牧只得继续蹑手蹑脚地往前走。终于他们走过9口黑棺，几位上皇的地灵都选择在这里，棺椁被树根缠绕，不知是上皇时代的什么风俗。神奇不是长生不老的吗？这些上皇为何会陨落驾崩？秦牧问道。被打死的。公孙彦悄声道，你声音放低一些，会被他们听到的。他们听到了就会跳出来打人。他们的魂魄被地母从幽都抢回来了，都关在棺材里。秦牧悚然，压低嗓音道，什么人能够打死历代上皇？地母还不是被打死了，更何况上皇们。公孙彦道，上皇时代混乱得很，地母元君的宫殿到了。前方亮光耀眼，一座宫阙被四通八达的根须托在空中，散发出亮光的是那座宫殿。等到他们来到宫前，才看出这座宫殿的庞大与恢宏。宫殿的华表和柱子上雕琢着石龙，还有些鸟首神石像，殿脊上也有着各种奇形怪状的神兽石像。门户上方还有水龙雕塑，窗棂则是凤凰浮雕。秦牧跟着公孙彦走到殿前，突然看到那些石龙竟然在缓缓地旋转蠕动，接着石头表面化作血肉之躯，突然一颗巨大的龙首垂到他们面前。那是一头老龙，老眼昏花，龙须飘扬，瓮声瓮气道，我嗅到了陌生人的味道。
他们是地母的贵客。公孙彦连忙道，劳烦龙王让一让。窗棂上突然扑啦啦的声音传来，一只凤凰从窗棂中飞出，落在秦牧等人前方，周身流火，高达数丈，收拢羽翼，严肃地盯着秦牧等人道，元君的贵客，莫非是天地老的奸险？这时宫阙内传来晦涩的神识波动，他是本宫请来的，咦，玉天尊。那股神识波动惊讶莫名，如同见了鬼一般。玉天尊茫然。第782章，地母元君。秦牧微微一笑，让龙麒麟和水麒麟留在外面，道，贤弟，我们进去吧。公孙彦在前面引路，玉天尊迷迷糊糊地跟着秦牧一起走入这座地宫。殿外，水麒麟战战兢兢地垂下头颅，不敢去看那头老龙，更不敢抬头打量那个凤凰。凤凰站在他们面前，好整以暇地整理着羽毛，老龙则身躯盘绕在柱子上，垂下头颅，昏花老眼盯着他们，像是防贼一样，脑袋比龙麒麟和水麒麟加在一起还要大。水麒麟愈发心惊肉跳，身边的龙麒麟稀稀疏疏，不知从哪里取出几枚灵丹，向那老龙道，你吃吗？水麒麟暗暗叫苦，却见那老龙舒展身躯，从柱子上下来，化作一个龙首人身的老者，接过灵丹尝了一枚，赞道，好爽口。你这小辈为何没有化作人形？你走的路子还是原始的半神的路子，靠吃来成长，这条路子已经被证明行不通了，化作人形你才有神藏天功，才可以修炼。龙麒麟求教道，教主传授给我祖龙太玄功，说是地座层次的功法，只是我修炼时总感觉不对，教主说我有麒麟血脉，功法不太适合我。那老龙道，原来如此，龙是从龙脉中生出来的，我也是从龙脉中诞生的，祖龙太玄功已经是最顶级的绝学了，只是你的血脉中有麒麟血脉，的确难以修炼祖龙太玄功。麒麟族的功法我没有，不过这里有很多麒麟，去寻他们讨要些上乘的功法还是可以的，你跟我来。龙麒麟跟着他走去，水麒麟瞪大眼睛，这么好说话。那老龙引领着他来到一座地灵前，粗着嗓门道，卢守义，卢守义。一头石麒麟慢慢褪去实质，化作一头威风凛凛的火麒麟，道，龙王唤我何时？这里有个后辈，有我龙族和你麒麟族的血脉，但是没有麒麟族的修炼功法，你传他一些功法便是。那老龙道，我吃了他的灵丹，须得给他点好处。那头火麒麟看了看龙麒麟，道，原来是刚才的那个小伙子，还有灵丹吗？龙麒麟慌忙取出一些灵丹，道，适才见哥哥威猛，因此不敢上前搭话。那头火麒麟不无得意，道，我们奉命镇守地灵，自然要威猛一些。突然其他地灵前的麒麟纷纷复苏过来，一个个脚踩祥云落在龙麒麟四周，笑道，好香好香。龙麒麟取出更多的灵丹赠给他们，道，我适才经过这里，被各位哥哥吓得屁滚尿流。那些麒麟很是受用，笑道，我们吓唬你来着，免得有小毛贼溜进来。龙麒麟将自己的灵丹统统取出来，老龙也分了一些，众人与龙麒麟称兄道弟，很是活络。龙麒麟心中感动莫名，幸好教主因为我有着龙与麒麟的血统，炼制的灵丹也照顾两族的口味，这才能与他们搭上话。兄弟，你的血统兼具龙与麒麟两族，那就有些麻烦了，难怪你难以化形。一尊麒麟半神道，倘若你同时修炼两种功法，很难兼备，我们来帮你改动一下。宫阙前，水麒麟看到那些半神中的巨头围在龙麒麟身边，手把手教他如何修炼，不禁艳羡非常，同样是坐骑，为何他一下子便混入了半神中的上层，而我却要待在这里被这头凤凰盯着。那凤凰依旧在盯着他，突然细声细气道，你有灵丹吗？水麒麟老老实实道，没有。那凤凰不再理睬他，依旧盯着他。水麒麟黯然，蓝老爷何时才能学会炼制灵丹？地宫太大，走入门户也需要花费一段时间，让秦牧恍惚间觉得自己又回到龙汉那个蛮荒狂野的时代。玉天尊看着这座宫阙有些迷茫，喃喃道，我好像来过这里，这里有些熟悉。秦牧放慢脚步，期待道，贤弟是否能想起什么？玉天尊愈发迷茫，敲了敲自己的脑袋，摇头道，我什么也想不起来，哥，我觉得我好像不是你亲弟弟。他一脸严肃。秦牧失笑道，你在说什么？你姓蓝，我姓秦，咱们自然不是亲兄弟。他快步跟上公孙彦，打量大殿内的布置，殿内布置简单，墙上也不见壁画，只有平整的地面上有着一些图画。秦牧身后元神浮现，居高临下看去，这才将地面上的图画看清。这些图画很大，其中一幅画是天地初开，一株大树扎根在古老的土地上，定住了天地间涌动的地水风火。那株大树下躺着一个女子，从睡梦中醒来，旁边有一个男子伸出手，作势要将她拉起。而天空中则有一个光芒组成的巨人，地下则有一个牛角虎首的怪人。玉天尊脸色愈发黯然，低声道，
我就知道我是捡来的，我的亲生父母在哪里。秦牧看着脚下地面上的图画，闻言险些跌倒，不禁摇了摇头。玉天尊的小脑瓜里装着的都是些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他看向第二幅画，这幅画中却是那女子和大树顶天立地，树叶化作一个个大大小小的诸天，那些诸天中许许多多半神古神快乐的生活，而在树下，大树的根须在大陆中延伸，化作各种山脉河流，形成各式各样的龙脉，有几条龙脉久而久之成灵，化作神龙，正在蜕变。亲生父母。这时地母元君的神识波动传来，不解道，玉天尊，你的父母早已身故，你不记得了吗？玉天尊呆了呆，头别在一边，悄悄擦拭眼泪。秦牧顾不得看地上的图画，循声看去，只见发出神识的是一片光芒，那光芒不同于这片宫阙释放出的光芒，宫阙散发出的光太明亮，而这片光芒却很是温和，似乎蕴藏着生命的力量。光芒中有着古老的神识，如同波光微微动荡，而波光中则有着一个女子游来游去，那女子背后是由凝聚成实质的光形成的一颗心脏，心脏上插着一口铁剑，锈迹斑斑。秦牧细细观察，看清那女子的面容，她与庙中的神像长得一样，也是天庭饱满，地阁方圆。他还看到许多如同血管一样的树根从那颗心脏中延伸出去，难道这地底世界的那些树根？那颗心脏是他心中微动，光中的那颗心极为庞大，仿佛是藏身在一个浩大的空间中，看似在殿内，实则遥不可及。你应该是玉天尊，我感应到了我的祝福。那女子在心脏前游动，隔着重重光幕向他们看来，古老的神识在轻微波动，但是传到秦牧等人的脑海里，却化作洪钟大吕般的巨响。你开辟出灵胎神藏时，我与其他古老的神奇降临，我也赐福于你，你的身体中还带着我的赐福，我不会认错。但是你为何不认得我了？不记得过去了？秦牧道，地母元君，他魂魄不全，失忆了。原来如此。那光中女子黯然道，玉天尊何时死的？是在百万年前的那次瑶池盛会中被暗算死掉的吗？本宫曾经在后来三天亭并历时听闻玉天尊在世间活动，于是前去查看，见到了那个玉天尊，虽然风华绝代，但是却比不上我记忆中的那个玉天尊，而且身上没有诸神赐福。当时我有些怀疑，那个玉天尊并非是真正的玉天尊。秦牧道，玉天尊的确是在瑶池盛会中被暗杀。那光中女子道，果然如此。那么你是怎么将他的肉身保存到现在，然后为他重塑灵魂的？秦牧面色不改，笑道，元君为何这么说？不是我保存他的肉身，是幽都的阴差请我前去，说是要我复活一人，我才出手将玉天尊复活。那女子隔着光看着他，过了片刻，笑道，我还以为瑶池盛会时你也在那里呢。秦牧愕然，失笑道，元君说笑了，瑶池盛会时百万年前的事，我怎么会在那里？那女子道，瑶池盛会，玉天尊被害，我曾经神识笼罩瑶池，见到一人，觉得你的气质与那人有些相似，只是面目不同，所以刚才有此一问。天音娘娘对我提及过你，你应该知道本宫请你前来的目的吧？秦牧肃然道，元君想来是看到天音娘娘死而复生，因此请我前来帮元君施法复活元君。那女子露出笑容，天音娘娘对你赞不绝口，说你是天下无双的大法师，所以本宫请大法师前来。秦牧迈步上前，仔细观察光中女子，过了片刻，摇头道，元君，你没有了肉身，只怕就算我能为你重聚三魂，你也无法复活。元君的肉身何在？那光中女子道，被那帮乱臣贼子砍了去，本宫心脏上的这口剑也是那帮乱臣贼子所为，幸好他们小看了本宫，不知本宫生命力惊人，以至于被我的魂藏在心窍中逃脱，但是其他二魂则被他们打得魂飞魄散。你放心，只要你为本宫聚来其他二魂，本宫自有手段复生。秦牧舒了口气道，只是聚集二魂的话虽然吃力，但我应该还可以办到，但元君的修为实力要超过天音娘娘，我现在的修为境界不知能否办到。他接下眉心的柳叶，徐徐催动法力，身后形成一座成天之门，道，杀害元君的那帮乱臣贼子是谁？他们为何拥有如此恐怖的实力，竟然能谋害元君这样的存在？光中女子咬牙，恨意滔天，冷冷道，天盟。秦牧心脏剧烈抽搐一下，光中女子目光如电落在他的身上，疑惑道，大法师，为何你听到天盟二字，你的气血突然剧烈波动，心脏也快了几拍？第783章，地母赐福。秦牧心脏砰砰砰疯狂跳动，如同巨人力士在拼命敲打战鼓，气血也在剧烈波动之中，周身血气一下子旺盛起来，浪潮般澎湃作响。地母有所不知，我这门法术需要强行提升气血，才能将法术的威力提升到最佳状态。秦牧身躯隆起，越来越高大，气势也越来越强，沉声道，
这门法术对自身的损耗极大，当初我复活天音娘娘也是差点把自己累死。事后天音娘娘觉得有些愧疚，便赠了许多宝物给我作为补偿。光中女子会意笑道，你放心，我不会比天音娘娘小气了。天音娘娘给你多少？我比她多十倍便是。秦牧大喜过望，开始全力施展千魂引，心里却暗暗叫苦。他原本以为地母元君是死在域外天庭之手，那么复活地母元君却也没有什么，为域外天庭增加一个对手，便可以合纵连横，让严康与地母联手，对目前严康的局势也大有好处。然而地母元君却是死在天盟之手，天盟自然不是严康的那个天盟，而是百万年前的龙汉初年秦牧一手创立。秦牧在回归现在时对林天尊说了创建天盟一事，当时加入天盟的有三人，秦牧、开皇、林天尊。之后天盟是怎么发展的秦牧便不知道了。现在看来，天盟在龙汉时代存活下来，而且之后的几个时代也没有被域外天庭灭掉，而且愈发壮大，到了上皇时代，天盟甚至将地母元君斩杀。他不知道天盟为何要杀地母元君，也不清楚这里面的恩恩怨怨，倘若他复活地母元君会给天盟带来什么影响。而今的天盟是否还是当年他创立的天盟？天盟在百万年的岁月中是否变质？是否还保留着他创立天盟时的初愿？他创立天盟的最初愿景是聚集龙汉时代的低等种族中的天才和人人志士，为人族等低等种族谋取生存下来的权利。不过即便他的初衷是好的，但有了权力之后也很容易忘记初愿，腐败变质。倘若天盟没有腐败变质，那么地母元君之死就是罪有应得，秦牧复活地母便会让天盟的努力付诸流水，会给天盟的谋略造成很大的困扰。他现在陷入两难境地，如果不复活地母的话，他肯定会被地母干掉，复活地母则会出现许多变数。千魂引神通引来地母元君破碎的灵魂，威力有如最细微的黑沙从元界各地涌来，涌入这个地宫，流入光芒之中。那光中女子神情激动，光海中的光芒澎湃，她保留了三魂中的地魂，地魂还在，破碎的是天魂、神魂。天魂胎光，地魂爽灵，神魂幽精。天生的神圣只有三魂，没有七魄，七魄是后天生灵和半神才有。天魂纯阳，象征着玄都，神魂阴杂，象征着幽都，而地魂爽灵成阳背阴，象征着元都。地母元君能够保留地魂，主要还是他的身份使然。他是地母元都大道的象征，想要除掉他的地魂千难万难。地母元君的魂比天音娘娘还要强大许多倍，涌来的灵魂黑沙奔涌如同洪流，浩浩荡荡，不愧是能够与天宫吐蕃齐名的存在。秦牧元气蒸腾，气血越发澎湃，如同陷入风暴之中的汪洋大海。玄都神语、幽都神语从他口中迸发，各种古老的语言意义深远悠长，有如深奥晦涩而拗口的神魔诗歌。闭上眼睛聆听他的道音，有一种天地初开铸就生命，神魔在如汤如沸的初始世界中乱舞的荒诞扭曲之感。不愧是大法师。地母元君感觉到自己的三魂碎片越来越完整，那些散乱在世界各处的灵魂威力纷纷被牵引而来，秦牧只需要为他来重塑天魂神魂，他便可以三魂完整，依靠自己强大的生命力而复生。秦牧诵念不绝，突然只听细微的炸裂声传来。光中女子、玉天尊和公孙燕急忙看去，只见秦牧全身肌肤不断炸开，鲜血不断流出，随即被狂暴的元气蒸发，化作一股股围绕他疯狂旋转的血雾。三人都吓了一跳，秦牧的这一招神通消耗果然很大，大的他的肉身都承受不住。我太强了，复活我比复活天音娘娘难了不知多少倍。那光中女子心中有些惴惴，以这个施法强度，她不知道还能坚持多久，是否能将我二魂重塑。秦牧的状态极为糟糕，而且越来越糟糕，不禁身体表面像是被沙子打穿无数个孔洞，滋滋向外飙血，甚至连眼耳口鼻中也血流不断，尤其是鼻孔，随着她的心跳，两道鼻血喷出，时远时近，可以滋出数丈远。玉天尊慌忙道，哥，停手吧，你再飙血血就流光了。秦牧充耳不闻，全心全意施法。公孙燕于心不忍，高声道，地母，他的修为不足，还是停下歇歇吧。那光中女子紧张不已道，再等等，再等等。他毕竟是神通者，修为强大，体内的血液极多，气血旺盛，还可以坚持。公孙燕迟疑不再说话，焦急地走来走去。秦牧已经开始调转成天之门，窃取天宫力量，准备塑造天魂。成天之门中一道天光照来，突然秦牧身躯僵直，咚的一声仰面便倒，直挺挺栽在地上，昏死过去。玉天尊顿时慌了，急忙冲过去，只见秦牧鼻孔还在喷血，只是喷出的血柱越来越短，在努力的喷出两个小喷泉之后，最终还是停了下来。玉天尊慌忙试探秦牧的鼻息，突然秦牧鼻孔又喷出两道小喷泉，把他吓了一跳，随即欣喜道，我哥还有气。
公孙燕也连忙上前试探秦牧的心跳，只觉秦牧心跳微弱，气血两亏，性命悠悠悬于一线，极为危险。公孙燕咬牙，脑后的光晕中那个小小的绿苗飞出，落在秦牧的眉心，光芒流转，不断飞入秦牧体内，为秦牧续命。过了片刻，秦牧气息渐渐恢复平稳，而那个小绿苗却显得萎顿了许多，仅存的两片叶子合在一起缩小了一些。公孙燕脸色有些苍白，收回小绿苗，依旧放在光晕中温养。秦牧的施法顿时中断，成天之门散去，天宫的力量也顿时消失，天光不再照来。光中女子急忙束缚住自己的灵魂威力，只觉自己的天魂恢复了一些，但还远未达到天魂完整的程度，心中暗道一声可惜。秦牧悠悠转醒，在玉天尊的搀扶下站起身来，咳出咽喉处的血，气若游丝道：我没事，我很好，我还可以继续施法，大法师不必操之过急。光中女子柔声道：你刚才施法太猛，以至于超出了肉身极限，现在气血两空，再施法的话你便会气血亏空而死。你若是累死了，本宫到哪里去寻另一个能够复活本宫的大法师？本宫等得起，大法师尽管安心疗养。他笑道：我观大法师的修为，而今已经到了天人境界的巅峰，再向前一步便是开幽都，进入生死境界。想来大法师到了生死境界，便可以从容施法，为本宫重塑二魂了。秦牧突然剧烈咳嗽，气喘吁吁，黯然神伤道：晚辈生性愚钝，想要修炼到生死境界，还不知要到猴年马月。而且现在亏空的厉害，只怕会辜负了帝母的期待。光中女子笑道：本宫身为帝母，元兜则是生命之源，你气血亏空，对本宫来说是件小事。既然你为本宫重塑二魂，那么本宫也不能短了你的好处。光芒中，一颗已经干瘪的果子飞出，来到秦牧面前。这果子像是被晒干的橘子，没有水分，皱巴巴的。光中女子道：这是我身后的那诸神树上结出的果子，虽然枯了，但里面蕴藏的力量却有如汪洋大海。你先收着，不要试着吃掉，徐徐的用自己的元气化开，可以让你更快的提升修为境界，开辟生死神藏。果子里的能量太强，直接吃掉你承受不起。秦牧身躯摇摇晃晃，挣扎着要拜谢。光中女子摆手道：你救治我，我才赠予你宝物，倘若你对我没用，我也不用正眼瞧你。大法师，你先下去休息吧，等你修成生死神藏再来施法。光芒中，一道弧光飞来，落在秦牧脑后，化作一道光晕，而刚才那个干巴巴的果子则落在光晕中。本宫原本曾经赐福七天尊中的几人，还没有给你赐过福，这次赐福于你，赐你福则绵绵不老不死。光中女子笑道：你有了本宫赐福，炼化此果也容易一些。秦牧感觉到脑后光晕中一股股精纯的能量涌入自己的神藏之中，让自己的气血开始缓缓恢复，连忙称谢：燕儿，你送大法师下去歇息，不要亏待了本宫的客人。公孙燕称是，与玉天尊一起搀扶着秦牧向宫外走去。这座宫殿太大，他们走了良久，这才走出地宫。到了宫外，水麒麟连忙迎上来，见到秦牧一身血迹斑斑，不由吓了一跳。玉天尊慌忙道：阿水，龙胖呢？水麒麟不无嫉妒道：与那些麒麟和龙一起厮混去了。秦牧有气无力道：我现在身体虚弱，叫不来他，你们谁把他叫来？水麒麟正要大着嗓门呼唤龙麒麟，公孙燕连忙道：当心惊扰了那些棺材里的上皇，咱们走过去将他唤来便是。玉天尊拖着秦牧把他送到水麒麟背上，水麒麟心中暗道：龙麒麟的老爷怎么像是被采捕了千百遍一般，变得这么虚弱。他们向外走去，突然那个凤凰化作一个凤眼女子跟在他们身后。秦牧瞥了一眼，虚弱不堪道：这位姐姐，你为何跟着我们？那凤凰面无表情道：帝母吩咐让我守护你们的安全。秦牧称谢道：姐姐吃灵丹吗？等我身体好了，给姐姐练一些灵丹。那凤凰眼睛一亮笑道：你比这头水货懂事多了。水麒麟闷哼一声，暗暗埋怨玉天尊不会炼丹。那凤凰有意无意道：你们打算出去？秦牧小心翼翼道：这片地宫阴气太重，停了这么多地势在此，我现在身体太虚弱，需要去外面调养一下。那凤凰道：出去可以，不要走远。秦牧脑筋运转开来，心道：不知这位凤姐姐的修为境界到了哪一步，万一修为太高毒不死她我就糟了，怎么才能离开这里？她咳嗽连连，突然问道：外面来了许多神魔，还有人冒充帝母元君，凤姐姐修为如何？是否是那些坏人的对手？那凤凰道：我已经是凌霄境界，不惧那些败类，不过帝母说了，先让那些家伙折腾，等他复活之后再一一清算。秦牧脸色黯然，修为这么高，只怕毒不死他。若是要是爷爷在，那就好了。第784章地缘道果。水麒麟驮着秦牧经过几座地灵，终于看到龙麒麟。龙麒麟正与一群龙和麒麟称兄道弟，吹得昏天暗地。
我养了一个人，专门为我炼制灵丹。那些龙王和麒麟们艳羡非常。龙麒麟正说着，瞥见秦牧等人走过来，连忙住口不谈。玉天尊将龙麒麟换过来，龙麒麟见到秦牧，委顿不堪，吓了一跳，慌忙道：“还是我来背着教主，我走路稳得很，不会让教主感觉到颠簸。”玉天尊将秦牧抱到龙麒麟的背上，龙麒麟偷偷瞥了瞥秦牧的脸色，却见秦牧面色阴沉，不由心中惴惴，不知道教主是否听到我刚才说的话。那些龙王和麒麟们一脸羡慕地看着他背着秦牧向外走去，等到他们走远，这才纷纷道：“年轻有为，真是年轻有为啊！”龙辟年纪虽小，但眼界见识不凡，豢养一头人给自己炼丹，我早年怎么便没有想到这个点子。龙麒麟背着秦牧走出地底空间，来到破庙的殿内，那凤凰也跟了上来，四下望了望。公孙彦慌忙去收拾房间，道：“我平日里住在元君庙，只收拾了自己住的几个房间，等我再腾出几个房间来给凤姐姐和秦弟弟住。”那凤凰取出一个金灿灿的鸟巢，道：“我睡不惯其他人的床，你将我的巢穴铺好。”公孙彦称是，接过鸟巢。过了不久，他收拾妥当，秦牧坐在床边，气色好了许多，道：“姐姐，我好了许多，不用照顾我了。地母的这个果子效果的确不错，我感觉到自己的元气恢复了一些，没有大碍了。”公孙燕子细打量他，发现他的气色的确改善不少，羡慕非常，道：“这果子非一比寻常，是原木上结的果子，叫做地元道果。原木是元多的天地之根，汲取元多的天地灵气灵力，再加上地母自身的大道修为，因此矿石含有。听地母说，他很少把地元道果赠给别人，只在龙汉初年才摘了一些赠给天帝用来宴请古神，但当时龙汉天庭成立时，有资格吃到地元道果的古神数量也是不多。”秦牧回头，他脑后的光晕也随着他转头而旋转，始终处在他的脑后，让他有一种不安感。这地元道果就是处在地母元君赐福形成的光晕之中，干瘪瘪的，只是其中的能量实在惊人，不能直接咬一口尝尝味道。不过让他不安的并非地元道果，而是地母元君的赐福。七天尊大部分他都见过，七天尊每一个人脑后都有一圈圈光晕，那是古神赐福。古神赐福有着各种各样的作用，长生、福泽、不老、不死、不灭，林林种种。但是得到所有古神赐福的玉天尊还是被暗杀，魂飞魄散。直到百万年后，秦牧这才将他复生，而且记忆全失，傻乎乎的。可见赐福也并不能真的保证安全。我这个赐福得来的光晕，只怕更像是监视。即便我逃脱此地，地母元君也可以通过这光晕感应到我的位置。不知道能否把这道光晕弄掉。他精神不振，打个哈欠。公孙彦立刻起身道：“秦弟弟先歇息。”他离开房间，掩上房门，秦牧立刻站起身来，神采奕奕，浑然没有了刚才的萎靡不振。他催动造化玄功，化作三头六臂，现在有了三颗脑袋，光晕无法绕到他的脑后。他细细观察光晕，光晕中有着各种极为细致的符文在流动，这道光晕便是由符文组成，这些符文是光的最细小的微粒。秦牧查看一番，皱了皱眉头。这些符文中除了有原磁符文之外，还有其他各种符文，比他想象的要复杂了许多。原磁符文很好说，司婆婆已经将1900多个原磁符文推演出来，如果光晕中的符文构成了原磁神通，还可以想办法破解。然而光晕中的其他符文便让秦牧感觉到棘手了，这些符文有的呈现出江河湖泊的线条构造，有的则是草木花卉的形态，还有些则是玄妙的纹理，看不出具体有何作用。显然地母元君自身所具备的大道极为复杂，而光晕便是由这些符文构建而成的神通形态，如何破解光晕摆脱地母元君的追踪和感应，秦牧对此一筹莫展。对了，紫溪天师。他眼睛一亮，作为四大天师中的书生，他的学识虽然不如樵夫圣人渊博，但是修为却比樵夫高了不知多少倍，或许他会有手段可以破解光晕。秦牧想到这里，探手向光晕中漂浮不定的地元道果抓去。他抓住了地元道果，然而想要把道果从光晕中拿出来却遇到了难题。他试图拿出地元道果时，那光晕四周涌现出无数光芒，像是一条条细细的丝线与道果相连，他只能移动少许便遇到难以想象的阻力。别人是强买强卖，而地母元君则是强行赐福，强行将地元道果塞给我，不要都不行。秦牧心中愤愤难平，道果和光晕像是镶嵌在他的身后，无法摆脱。对于他人来说，地母赐福和地元道果是他们朝思暮想而不可得的宝贝儿，而对于秦牧来说，则是累赘和危险，巴不得丢得远远的。地元道果中一股股能量不断涌入他的神藏，被他的元神吸收，又填充到神藏之中，壮大神藏上的陆河大陆，让大陆越发深厚广大。地元道果的好处还是极为惊人的，可惜地元道果中也多半有地母元君的神识，可以感应到我的方位。秦牧见无法取下地元道果，也只得放弃，心道：
我只需要把地元道果中的能量吸收干净，不就可以摆脱道果中的监视了吗？他体内元气按照霸体三丹功运转，不断汲取道果中的能量，化作无比精纯的法力。霸体三丹功又以元气滋养元神，滋润肉身，壮大神藏。他的修为法力水涨船高，以这个速度修炼下去，要不了多久便可以让他有足够庞大的法力去冲破生死神藏壁垒。咦，我的陆河大陆中的那朱剑母先天神桥竟然也在吸收道果的能量，比我用霸体三丹功炼化的速度还快。秦牧惊讶不已，剑母先天神桥是虚生花提出的设想，初初创建出来，他与虚生花一起完善。这朱剑木倒与地母元君的那株矗立在元界中心的神木有着异曲同工之妙。而现在剑木在疯狂汲取道果的能量，壮大自身。秦牧怔了怔，剑木扎根在陆河大陆中，这一幕倒与古老的元界有着相似之处。元界同样也有一株神木扎根，立在天地中心。虚生花不愧是仅逊于我的存在，他开创的剑木先天神桥暗与天地大道相合，了不起。秦牧赞叹，为霸体之名，实至名归。剑木先天神桥汲取道果中的能量，我一定可以更快地炼化道果，让地母少了一种监视手段。然而他发现自己还是太年轻了，地元道果中涌来的能量虽然很多，他也拼命炼化，剑木也在变得越发真实，但是这枚果子中的能量却丝毫也不见减少的趋势。他这段时间消耗掉的能量，连地元道果能量的万一也没有，只怕是千万分之一，甚至一分之一。地母元君真舍得，秦牧头疼不已，推开房门走了出去。门口龙麒麟正靠着墙壁，两腿岔开，屁股坐地，做出古怪的姿势修炼。见到他走出来，龙麒麟连忙爬起来，喜不自胜道，教主开饭了。嗯。秦牧取出灵丹给他倒了满满一盆，漫不经心道，龙胖，坏人经写到第几卷第几章了？龙麒麟低头吃饭道，第二卷第六章还没有写好。他突然醒悟过来，毛骨悚然。秦牧冷笑一声，你写得太慢了。龙麒麟夹紧尾巴不敢说话。秦牧连连冷笑，龙麒麟汗出如浆。正在此时，公孙燕和玉天尊从庙后走过来，捧着个果盘，见到秦牧走出房间，不由欣喜道，秦弟弟，我摘了些果子给你吃，都是我自己种的，很新鲜的。秦牧连忙称谢，尝了一颗，唇齿留香，赞道，姐姐摘的果子又大又甜。公孙燕很是开心道，蓝弟弟，你去给凤姐姐送一些，让她也尝尝。不用送了。殿顶凤凰的声音传来，秦牧抬头看去，只见那凤凰所化的仙衣女子站在殿顶，遥望玉京城，目不转睛，如临大敌，散发出浓烈的战意。秦牧心中微动，纵身跳到殿顶。那凤凰不悦道，下去，这里不是你能上来的地方。秦牧连忙道，我炼了一些灵丹，来请姐姐尝一尝，看看合不合口味，若是不合口味，小弟再改一下丹方。凤凰面色舒缓道，不要叫我姐姐，显得太甜太熟悉了，我叫凤秋云，你直接叫我秋云神尊便可。他尝了一颗灵丹道，火性重了些，我本身便是凤凰，修炼圣火大道，灵丹中的火性因为档次太低，反而不合我口味，你先下去，这里不是你待的地方，灵丹一事你也先不要弄，地母的事情要紧，你尽管修炼。秦牧笑道，秋云姐姐，我日常修行无需闭关，事实上我自幼习惯了东奔西走，都是在走动之时修炼，打起架来的时候，我修炼速度反而更快。秋云姐姐在看什么？凤秋云见她还是称自己姐姐，蹙了蹙眉，也只得由她道，你打架的时候修炼更快。秦牧点头，那么我带你去打架。凤秋云道，燕儿，你们留在这里，我带着她去玉京城打架。公孙燕连忙道，这如何使得？秦弟弟刚才受了重伤，岂可带着她去打架？万一有什么闪失，无法向地母交代。殿顶那凤凰焦躁不安，走来走去。秦牧纳闷，询问道，秋云姐，你有什么心事？凤秋云不答，停下脚步，依旧盯着玉京城。公孙燕道，秦弟弟，下来吃水果，还有好多呢。秦牧只得从殿顶跃下，用水果果腹。果盘里的水果吃完，公孙燕还带去后院采摘。秦牧笑道，燕姐姐，我已经饱了。对了，燕姐姐，你脑后的这个小绿芽是什么？他伸出手摸了摸公孙燕脑后光晕中的那个小嫩芽。公孙燕低呼一声，带着娇羞，脸色羞红，低声道，别摸，不能摸的。秦牧纳闷道，为什么不能摸？公孙燕脸色更红，不敢说话。笨蛋。凤秋云从殿顶跳下来，冷笑道，那是燕儿的元神，你摸他元神做什么？对他来说太刺激了，你还不如直接摸他身体。他的元神很虚弱，他原本是地元道果的果核长出来的小嫩苗，地母让我采天阴之水浇灌，他这才诞生了神智，能够修炼。
但是果核没有果肉，他的元神没有汲取养分，因此很弱。秦牧脸色涨红，讷讷道：燕姐姐用元神来救我，我无以为报，以身相许吧。凤秋云显得极为暴躁，走来走去不耐烦道。秦牧眼睛一亮道：地元道果对姐姐是否有帮助？我用地元道果的能量是否能够壮大姐姐的元神？公孙燕连忙推辞：这如何使得？道果是地母给你的，让你修炼到生死境界用的。秦牧笑道：道果中的能量太多，修炼到生死境界很容易，我也用不完。他牵着公孙燕的手，试着引渡一部分道果的力量给他。公孙燕本来打算推辞，但是地元道果的力量涌来，顿时有一种无比舒适的感觉，让他恍惚间仿佛又回到了母体。那个果核之中极为舒服，他身后的那个小嫩芽也徐徐分开，两个芽瓣微微晃动。不行！凤秋云突然暴跳如雷，浑身燃起凤凰火，叫道：我一定要去寻那个小贱人，狠狠地教训他。秦牧怔了怔道：秋云姐姐说的是谁？齐霞鱼。凤秋云难掩怒火，咬牙切齿道：这个小浪蹄子背叛了凤族。走，你们随我去玉京城打死这小贱人。第785章排场。又是赤地齐霞鱼。秦牧面色古怪，赤地齐霞鱼到底背叛了多少人？秦浪帝弑天王佛里悠然与他不清不楚，白裙儿追赶他要问个究竟，而现在地母元君麾下的凤族凤秋云也要去打死他。赤地齐霞鱼一出场，便到处都是喊打喊杀的声音。不过古怪的是，白裙儿追赶齐霞鱼是因为他背叛了白裙儿所在的那个上皇天庭。凤秋云说他背叛凤族，凤族依附于地母元君，地母元君也扶持了一个上皇天庭，有着十五朝上皇。秦牧陷入思索，这两个上皇天庭是否是同一个？白裙儿有着神龙血脉，龙族也属于半神，难道他也是地母元君的麾下？然而有些不太像，白裙儿曾经对秦牧说，上皇有一句话十分震撼人心，那就是人命大于天。秦牧对地母扶持的上皇天庭了解不多，但知道这个上皇天庭中的中间力量多是半神，而从这些半神的举止言行来看，他们对人命并不怎么看重，可以说对人族异常轻视甚至敌视。比如水麒麟在复苏之时见到秦牧、玉天尊和地势天王佛，便嚷嚷着要吃掉他们填饱肚子，还说他们是低等物种。亏一半之全报，地母扶持的上皇天庭，人族的地位极其卑微。然而在白裙儿所在的天庭却有着人命大于天的传统，人命乃至于黎民的性命都极为重要，甚至需要神奇去以自己的性命去守护黎民百姓。这也是秦牧最感动的一点，他在离去之前在山崖上留字，留下的便是这句话。那么也即是说，赤地齐霞鱼是出身自地母元君麾下的凤族，然后背叛了凤族，投靠了白裙儿所在的天庭，在打死了前赤地之后被俘，投靠了域外天庭。秦牧眨眨眼睛，开皇时代他又与地势天李悠然好上了，结果又背叛了李悠然。这位齐霞鱼姐姐的处事风格似乎有些问题，不过问题的关键不在她，而是白裙儿所在的那个上皇天庭。这个人命大于天的上皇天庭，其理念可以说是开皇时期樵夫圣人改革变法的基石，并且这个理念影响到了延康时代。延康国奉行的圣人之道在于百姓日用，是由大师兄魏随风从樵夫传法中整理而出，被少年祖师传给了延康国师，成为延康的立国之本。三个时代的理念可谓是一脉相承，而且是不断发展的。咱们快点出发，凤秋云催促道，免得那小贱人逃走了。秦牧忍不住道，秋云姐，玉京城中聚集了元界几乎所有的半神，又有冒充地母的存在，还有其他神魔各族，强者如云，咱们这样冒失的闯进去，不等赤地动手便会被其他强者打死了。凤秋云摇头道，那个地母是冒牌的地母，只要我揭破他的身份，半神都会回到我身边，然后集合诸多半神之力，处死齐霞鱼这叛徒轻而易举。秦牧笑道，姐姐想得太简单了，你闯进去，冒牌地母肯定会蛊惑半神们对你下手，让你成为众矢之的，只怕你还未见到齐霞鱼便被干掉了。凤秋云停步，侧头道，你有什么高见？秦牧道，姐姐是否有地母的信物，能够证明你的身份，证明地母的身份？凤秋云冷笑道，地母就是地母，还需要证明自己的身份？这是什么歪理？秦牧淡淡道，你没有信物可以证明地母是地母，如何来辩解对方是假地母？那些半神是被对方呼唤过来的，人家肯定有信物，你没有信物如何取信那些半神？凤秋云皱眉，过了片刻道，咱们该怎么做？秦牧微笑道，既然姐姐决定去玉京城与那个假地母一见真章，那么自然是声势越大越好。地母有没有什么象征着身份的车驾？凤秋云道，有，不过太隆重了，需要八龙八凤来驾车，而且请动车驾多半会惊动地母，那就不好办了。
地母不会同意我去打杀旗舰人。秦牧想了想道，地母是否还有什么枝枝叉叉的东西看起来比较华丽的？凤秋云眼睛一亮笑道，地母曾经炼制了一口木剑，用来镇压诸天神圣的，叫做元君坤元剑。这口剑就在庙里，我去请过来。他兴冲冲地走入破庙的大殿里，秦牧跟着他走进去，只见凤秋云对着地母元君的神像恭恭敬敬地拜了拜，然后来到神像后面，只见墙壁上挂着一口木剑。秦牧瞠目结舌试探道，这口木剑就是镇压诸天的元君坤元剑？就挂在这里。凤秋云点头道，就是这口剑平日里就挂在这里。秦牧面色古怪，瞥向这个破败庙宇的其他地方，目光落在供台、神龛、香炉、香鼎、屏风以及蒲团等物件上，屋檐下还挂着两个大铜钟，是否也是好东西？他刚刚想到这里，凤秋云便吵着前往玉京城。秦牧微笑道，姐姐，你在地母元君面前是何身份？凤秋云迟疑一下羞愧道，我凤族原本是居住在原木上的，纪元炎下受地母庇佑，因此我平日里给地母拉着宝辇，我是给地母拉车的八凤之一，奇侠鱼原本也是八凤之一，后来跳反了。秦牧沉吟道，你是拉车的，燕姐姐是侍女，肯定会有半神认识你们，怀疑你们的身份。我弟弟修为低，龙麒麟水麒麟又太笨不堪用，那么只好我委屈一下来做地母元君的弟子了。凤秋云呆了呆，没有领会他的意思。秦牧叹了口气道，我勉为其难，作为地母的使者和弟子前去评判，你们是我的使唤丫头，那就委屈秋云姐给我捧着元君坤元剑。燕姐姐和蓝弟弟手上还空着，是否还有其他宝物？否则太寒酸了，会被人看破。凤秋云道，等一下，还有一口拂尘，是地母用原木的根须和江川大河炼制的，叫做陆河混元剑。另一个就是山河鼎了，是地母用来镇压山河地震的，我去取来。他在供台下翻找一番，从一堆杂物中抽出一根拂尘，又把香鼎里的烟灰倒掉清洗一番道，还可以用。秦牧心脏抽搐，这个小破庙里好东西竟然这么多，这么吓人。燕儿，你拿着拂尘。凤秋云将拂尘交给公孙燕道，这拂尘沉重得很，用元气催动，一根根拂尘便会化作一道道山川大河组成的剑光，操控起来很是危险，你当心一些。玉天尊，你来。他看了看迷迷糊糊的玉天尊，摇头道，你还是别捧着鼎了，我把鼎放在你脑后的光晕中。他托起山河鼎，大鼎飞起飘入玉天尊脑后的光晕之中，沉浮不定，然后看向秦牧道，现在可以出发了吧？秦牧露出难色道，我身上还没有宝物，有些寒酸。凤秋云眨眨眼睛，我们都是你的使唤丫头，还有一个使唤小厮，手中捧着的宝贝儿都是给你用的，你亲自带着宝贝儿岂不是丢了派头？秦牧干笑两声，面色有些阴沉，是这个道理，只是排场还不够大。倘若能有地母的宝辇，凤秋云冷笑道，那就是地母出行了。现在排场够了，咱快点出发，免得被小贱人跑掉了。那小贱人的速度快得很。秦牧回头瞥了瞥殿檐下挂着的大钟，又看了看屏风、香炉、蒲团等物，暗道一声可惜道，再给我点时间，我可以打造出一辆宝辇来，龙胖和阿水拉着宝辇，蓝贤弟坐在车辕上拿着小皮鞭，两位姐姐一左一右靠在我的两条腿上，而我则坐在车帘后的宝座上。凤秋云催促道，等砍了小贱人，复活地母，让你这样威风一次总行了吧？现在没有时间，咱们快点过去。秦牧看了龙麒麟一眼，龙麒麟会意，就地一滚，化作长达40丈的巨兽。秦牧在玉天尊的脸上捏了捏，改变他的容貌，让他如同一个小厮。他取出剑丸，剑丸流动，化作一个带着绳索的项圈，让水麒麟化作人身麒麟手的半神，在前面牵着绳索。公孙燕和凤秋云来到龙麒麟脑袋上，秦牧坐下，让玉天尊站在自己身后，扯来公孙燕，让少女靠在自己肩头，还打算扯凤秋云。凤秋云凤眼一瞪，做事便要拔出木剑。秦牧只得放弃这个念头道，龙胖，我们走去会一会这个假地母。龙麒麟连忙足底生云，腾云驾雾，水麒麟在前方牵着他向玉京城走去。秦牧露出浅浅的笑容，目视前方心道，秋云姐姐是地母元君派来监视我的，免得我溜走，倘若奇侠鱼把秋云姐打死了，那么我便可以带着这些宝贝儿，手舞足蹈的溜之大吉了。他越想越是兴奋，浅笑也渐渐变浓，奇侠鱼是九首凤凰，长着九颗脑袋，而且又是帝座境界，实力深不可测，仅仅是秦英便把帝释天王佛打得吐血不止。凤秋云即便有元君坤元剑在手，也肯定是给他送菜，我也可以趁机逃离此地。他牵着公孙燕的小手，脸上挂着笑容，让身边的女孩心里砰砰乱跳，不住地向他看来。秦牧却浑然没有注意到身边的女孩的异样，继续牵引地元道骨的能量渡入公孙燕体内，心道，书生也在玉京城，
她可以帮我化解这地母赐福，再加上燕姐姐吸收地元道骨的能量，我便可以彻底摆脱地母的监控。公孙燕吸收地元道骨的速度比她还要快，但是让秦牧有些焦躁的是，尽管地元道骨的能量被他们不断吸收，这枚道骨中的能量还不见减少，短时间内无法把地元道骨吸收干净。那么只有把燕姐姐拐走了。秦牧看向身边的女孩，露出无邪而阳光的微笑。公孙燕脸蛋羞红，侧过头去盯着龙麒麟脖子上的鬃毛，心中慌乱，他若是突然亲过来，我该怎么办？是挣扎反抗，还是装作生气？或者是先让他亲一口，然后再打一巴掌？秦牧没有动静，他暗自松了口气，又有些失落，心道，原来他比我还害羞，拐走燕姐姐，然后便可以借他的元神把地元道骨的能量吸干。秦牧眉头跳了一下，险些眉飞色舞起来，还可以把元君坤元剑、山河鼎和陆河混元剑弄到手，完美至极。可惜没有弄到地母的宝辇，前方便是玉京城。水麒麟牵着龙麒麟走入城中。第786章真假疑云，凌霄殿一派肃杀。这里原本是上皇时代的北天庭，凌霄殿更是上皇朝会群臣之所，诸神议事，因此大殿内空间辽阔。现在这座大殿中大大小小的诸神数以千计，面色紧张地看着殿内正在斗琴的那对男女，唯恐遭到波及。殿内琴音响起，抚琴的二人，一个是书生，背后站着一头驴，一个是赤地奇侠鱼，身后彩霞条条道道如同凤羽。两人一东一西，四周除了他们没有旁人，即便是最强大的半神也离他们远远的。只见这二人抚琴大奏，书生放浪形骸，那张琴围绕他不断旋转，书生像是长了无数条臂膀一般，指法翻飞，展露出惊人的技艺，在音律和指法上他已经完美无缺。而赤地奇侠鱼却显得很是从容，没有书生那么多的技法，反而有一种朴实无华的感觉，然而他的音律中却充斥着澎湃磅礴的情感。书生在技法上的造诣无人能出其右，即便是奇侠鱼也难以与他媲美，堪称完美的音律典范，然而他在情感上却远不及奇侠鱼了。他的琴音中虽然也有情感，却不如奇侠鱼沛然多变。两人的琴音杀伐，但见他们四周的空间时而扭曲，时而拉伸，时而变成一层层膜，空间仿佛变成了肉眼可见的音符，在他们周围不断跃动。书生渐渐不敌，他的琴棋书画在技艺上都达到独步天下的高度，然而正是因为在情感上有着天然的不足，反倒限制了他再进一步。开皇时代的四大天师各有成就，各有所长，然而书生的性格有着缺陷，反而不如奇侠鱼敢爱敢恨，情感磅礴。他的不知渐渐显现，突然身后的那头毛驴人立起来，化作一头驴魔王，张开大嘴昂昂昂地叫唤起来，刺耳至极。二女琴音大乱，各自按住琴弦。那头驴叫唤的声音刺耳至极，让凌霄宝殿内的所有强者都不禁大皱眉头，捂住双耳。殿中无论是半神还是神族魔族都惊恐地看着这二人，甚至对那头驴子也有些恐惧。这二人琴音大战，幸好是针对对方，倘若是针对他们，这殿内的强者只怕要死伤惨重。但也有六七人面色不改，显然是各有所事，修为实力极高，并不惧怕书生和奇侠鱼。哈哈哈，我还是输了。书生收了琴，向赤地奇侠鱼躬身道，赤地的本事果然不凡，时隔这么多年，你依旧能胜过我一筹，子熙天师客气。奇侠鱼起身还礼，目光闪动，对他也忌惮万分，不愿与他拼个你死我活，笑道，地母元君还没有现身，我们反倒先斗了一场，岂不是让大家笑话？书生目光流转，从殿内的千百位强者脸上扫过，笑道，域外天庭的使者，上皇的剑神，还有地母麾下以及赤帝、开皇的天师，我们这些人挤挤一堂，路上又经历险境，千辛万苦来到这里，主人却不见了，这是何道理？奇侠鱼有些慵懒，四下巡视，笑道，是的呢，传闻地母元君死亡多时，而今却突然出现，元界重现世间，而且召集旧部，我虽然是天庭的赤帝，但毕竟早年曾经侍奉过地母，岂能不来拜见？可惜还是未能见到地母元君。突然他的目光落在白裙儿身上，只见白裙儿背着一口剑，衣着简朴，目光向他看来。奇侠鱼心中有愧，急忙挪开视线，他的视线与一个独臂男子接触，那男子背着一口神刀，向他微微欠身。奇侠鱼轻轻点头，心道，洛神刀来了，这么说还有其他天庭强者？地母的确是死了，难道是天庭暗中布置，以地母的名义将这些人引来一网打尽？殿内龙蛇混杂，无论半神还是神魔都各有目的，并不单纯。奇侠鱼还看到许多半神中的可怕存在，虽然本事不如他，但人数不少，都是难缠之辈。而在殿外还有着无数半神，队列整齐，正静静地站在凌霄宝殿之外，仿佛是等待检阅的士兵。突然只听一个声音从后殿传来，笑道，
让大家久等了，地母稍后便至。殿内有头有脸的强者纷纷循声看去，只见声音传来之处，几个少女绕过屏风，拥着一个女孩走了出来。那女孩眉清目秀，唇红齿白，先是在诸女的簇拥下走出屏风，只能看到她半张脸，待转过脸来，殿内所有人都是心神一荡，暗赞道：好个俊美的人儿！那女孩脑后光晕微微晃动，向众人见礼道：当年家师地母元君遭到重创，不得不自封元界，而今元界重现世间，所以家师召集诸位前来，打算重聚旧部，东山再起。家师？这女孩是地母元君的弟子？众人心头大震。齐霞鱼向那女孩看去，笑道：等一等却也无妨，只是我却不知道地母何时收过弟子。地母从来不收弟子，即便是北天庭的上皇也多是他的儿女。你这个弟子令我有些诧异。那女孩浅浅笑道：地母原本不收徒，但是上次遭到重创，因此收我为徒。赤帝当年是给家师拉车的，能够知道些什么？齐霞鱼强行忍住怒气，笑道：等地母出来后，再与你这小丫头算一算账。白泉儿轻声道：这位妹妹，如何才能证明你是地母的弟子？那女孩看向她，笑道：原来是伪朝的剑神白氏，我脑后这道光晕便是地母赐福，庇护我不老不死，福泽绵绵，是否可以作为证据？白泉儿看向她脑后的光晕，分辨不出真假，仅凭光晕难以辨别真假。神刀落无双突然开口，沉声道：地母神通广大，是道法最为复杂的古神，即便是陛下也对地母极为尊崇，你是否学会地母神通？那女孩看向他，笑道：原来是伪朝的独臂落神刀，地母大道36，36种大道我也颇为精通。书生笑道：口说无凭。那女孩道：伪朝的紫溪天师稍安勿躁，我的真假有何妨？待会地母元君到了，诸位见到地母真身，不就知道真伪了吗？书生心头微震，他连我也知道，我是开皇时代的人，那时地母早已死了，元界也被封印，只剩下大虚，他为何能知道我？他的年纪看似不大，修为也不是太高，不像是老怪物，不可能知道我的事情。他适才说南朝域外天庭和开皇天庭都是伪朝，难道他真的是来自地母的那个上皇天庭？难道地母真的还活着，在地底默默地注视着开皇时代发生的事情？突然一尊龙首人身的半神沉声道：地母被人所杀，是我亲眼所见，我看到地母肉身被斩，刺穿了心脏，地母不可能还活着，这位小妹妹冒充地母呼唤我们前来，是死罪。那女孩向他看来，肃然道：原来是祖龙王，地母遇袭遭受重创，但地母毕竟是最为古老最为伟大的古神，岂能就这样送命？祖龙王，你能想象吐蕃或者天宫被杀吗？那尊半神低眉思索片刻道：不能，不过我亲眼所见，地母明明是死了。那女孩笑道：你眼睛所见未必真实，地母尚在世间，这几万年来修养总算伤势恢复，而今这才召集大家前来。诸位可以不信我这个地母的弟子，但待会见到地母真身前来，也由不得你们不信。正在此时，突然殿外传来一个笑声：这位姐姐，你是地母的弟子？我怎么不知道我师尊地母元君何时收了个女弟子？众人纷纷回头看去，书生心头一跳，这小子怎么跑过来了？真是不知天高地厚。他身后的毛驴露出惊讶之色，低声问道：灰灰？书生点头，压制怒气道：灰。是他的声音。这小混蛋怎么竟敢冒充地母的弟子混到这里来？而白泉儿听到这个声音，突然身躯僵硬，露出难以置信之色，蓦然回首，痴痴地看着殿外，低声道：你的声音又出现了，不是幻觉。独臂神刀落无双身后的刀鞘中，神刀发出阵阵低鸣，兴奋无比。落无双也兴奋无比，向殿外看去，低笑道：四万年了，我苦苦等了你四万年，你的声音我从未忘记。我在挥舞着神刀时，脑中出现的是你的影子，耳畔响起的是你的声音。凌霄宝殿的门户前，一个麒麟手人身的半神拉着铮亮的绳索，牵着一头庞然大物走入殿内。那庞然大物半龙半麒麟，威武不凡，脉象极佳。而龙麒麟的大脑袋上，一个女子手捧木剑，周身霞光蒸腾，霞光有如彩凤流火。还有一女子脑后光晕晃动，光晕中有一株小树苗，怀中抱着柄拂尘，气质脱俗，靠在一个少年肩头。那少年身后是个小厮，脑后光焰重重，一口大鼎在其中起起伏伏，浮沉不定。而那少年则显得有几分慵懒，似笑非笑的向凌霄宝殿的地座前的那个少女看来，并没有从龙麒麟的脑袋上起身，笑道：按理来说，我应该称你为师姐，可惜我师尊并未收你为徒。你到底是何人？凌霄殿内一片哗然，四处都是议论声。水麒麟见到这么多神圣，战战兢兢，
有些腿脚哆嗦，大着胆子牵着龙麒麟向帝座走去，心里直犯嘀咕，天庭，这里是上皇天庭，前面便是帝座，天帝座的地方。我这辈子哪里修来的福分，能够离帝座这么近。龙麒麟打个哈欠，东张西望，伸出猩红的舌头舔了舔嘴，显得狰狞凶恶，心道，千百位强者，每个都能轻易打死我。不过天塌下来有教主顶着，帝座前那女孩惊讶不已，一时片刻间没有反应过来。龙麒麟来到帝座前停下脚步，秦牧起身居高临下看着那个少女，似笑非笑道，师姐，你是否可以给我一个解释？那女孩脸上的惊讶这才渐渐散去，扑哧笑道，炎康国的天圣教主秦牧秦凤卿何时做了帝母的弟子？你真淘气。书生握紧拳头，从驴背上取下一个小包裹，心道，看来只有我出手搭救这小子了。这小子胆大包天，什么人都敢冒充，一下子就被人揭穿老底了。你好歹也改变一下相貌才是。我是假的。秦牧哈哈大笑。你是假的。他身后洛无双的声音传来，一字一句道，上皇时代的故人，还记得那天黑夜被你一剑斩断手臂的那个少年吗？秦牧回头，目光落在洛无双身上，随即在洛无双身边的灵秀军少年中搜寻一番。只见灵秀军的少年都是些断臂男女。然而他还是看到了哲华离，心中不由得一沉，赴日罗，你还是叛变了。他移开目光，没有搭理洛无双。这时他看到了另一个女孩，在人群中显得很是寂寞。两人的目光相逢，秦牧四周的一切仿佛都消失无踪，仿佛又回到了那天夜里，他和这女孩靠在一起等待黎明的朝阳。第787章，秦差不辍。对于秦牧来说，那晚的经历仅仅过去了几年的时间，而对于那个女孩来说，却已经过去了四万年的岁月。让秦牧迷惑的是，四万年的岁月过去，白裙儿的容貌还如同初见时的那样，几乎没有任何变化。她没有长大，还像是那天晚上在上皇百龙城见到的那个活泼可爱的少女，额头的秀发间隐藏着一对小小的龙角。变化的是她的气质。不知道她经历过什么，她一扫从前的怯懦和柔弱，充满了锐气，进取，无畏。秦牧并不知道，黎明出现之前，他支撑他与那些上皇遗民活下来的动力，而旭日的阳光出现之后，他是鼓励着他活下来，带着那些孱弱的遗民活下来的动力。两人时隔四万年，却如同初见，彼此的容貌都不曾改变多少。秦牧长大了，白裙儿的气质改变了，仅此而已。秦牧露出笑容，对面诸神中间的那个女孩也露出了笑容。他们错开目光，如同没有见过彼此的男孩女孩一般，再看下去便会羞涩而脸红。秦牧精神大振，心情突然就莫名的开朗许多，笑道，帝母的弟子居然还要向你们证明自己的真假，真是笑话，也是可悲。我有帝母赐福。他脑后的光晕徐徐转动，蕴藏着帝母元君的力量，还有原木上结出的帝元道果。秦牧缓缓环视一周，不紧不慢道，我身边的侍女是谁，想来在场也有许多前辈见过。我这些宝贝儿也都是帝母亲自所炼。我有这些，你有什么？那女孩脸色不变，轻声笑道，凤秋云吗？凤秋云早已背叛了帝母，当然若非凤秋云和凤族背叛，帝母也不会败得那么惨。凤师姐，我说的对不对？凤秋云勃然大怒，血口喷人，你这小妮子，我撕碎了你。秦牧抬手低声道，秋云姐稍安勿躁，这里很多半神，你胡来的话很容易成为众矢之的，被他利用。凤秋云心中凛然，急忙回头看去，果然看到许多半神露出狐疑的目光。那女孩笑道，凤秋云背叛帝母，然而却还有许多忠臣义士忠于帝母元君，所以帝母才能保住性命。至于乱臣贼子也有不少，你如何证明你手中的宝物是帝母的宝物？秦牧看着帝座前的这个女孩，似笑非笑道，剑来。他抬起手掌，凤秋云微微一怔，突然醒悟过来，将元君昆元剑的剑柄放在他的手上，低声道，小心点，很沉的。秦牧微微一笑，元气涌入元君昆元剑中，这口神剑的威能顿时被激发，帝词元力狂暴，化作肉眼可见的神光。一声声闷哼传来，整座凌霄宝殿内所有人都感觉到莫大的压力。这口木剑中传出的威能不是单纯的神通的威力，而是一股神力，帝母元君所独有的神力，压制诸天，压制万界。那是帝词元力，如同元界大地一般沉重的力量。秦牧也立刻感觉到这口木剑的重量变得惊人，险些拿不起来，当即收回一部分元气，这才感觉舒适一些。呼，他将这口木剑频频举起，徐徐移动，这口木剑的移动速度很慢，然而力量却无比强大，向前刺出。那女孩身边的许多女子纷纷扬眉，便要出手，那女孩含笑抬起手，竖起一根食指，她身边的女子不敢有所异动。秦牧这一剑刺到她的眉心，
这才止住。然而那沉重无比的声音还未停止，地磁原力带来的动荡让整座大殿风雨飘摇。只听轰隆隆的声音不断从殿后传来，站在殿门前的诸多半神和神魔纷纷飞身而出，来到殿外。众人凌空飞起，向殿后看去，但见随着秦牧这一剑刺出，凌霄宝殿后一座座大山拔地而起，轰隆隆震动不绝，惊人无比，仿佛他这一剑的威能在凌霄殿的后方炸开。浩大的玉京城，无数大殿炸开，一座座巍峨秀挺的山峦以惊人的速度从地底钻出，将这座古老的天庭遗迹撞得稀巴烂。这一剑摧毁了玉京城的十分之一，是元君窥元剑。一尊古老的半神失声道：“就是这口剑，镇压了诸天。”祖龙王，是这口剑没错吧？祖龙王惊疑不定，声音有些沙哑：“是这口剑。帝母以元木锁链蕴藏帝母神力，当年帝母在世时，无需亲自降临，只需要让人带着这口剑前去。窥元剑一出，诸天设伏，不臣服的。”一尊来自元界上空诸天的魔神冷冷道：“都被这口木剑诛杀了。”书生牵着驴走了出来，看着那一道突然出现将玉京城摧毁了十分之一的山脉，轻皱眉头。而在此时，握住元君坤元剑的秦牧却心中惴惴，他没有看到这一剑刺出甚至连玉京城的那些神殿也扛不住，这口剑的威力怎么这么小？我刚才没有施展出全力，再次一剑试试。他随即提起木剑，又是一剑刺出。这一剑他动用的元气更多，木剑变得更加沉重，几乎让他无法举起刺出。殿内空间隆隆震动，声势骇人，无数元磁神光从剑中涌出。然而尽管声势浩大，这口元君坤元剑却依旧没有展露出多少威力威能，这口木剑没有给这座凌霄殿造成多大破坏。难道我这口剑是假的？秦牧额头冒出冷汗，呼呼呼连续刺出几剑。殿外即便是书生和那头驴子也瞠目结舌，呆呆地看着玉京城。轰隆轰隆，一股股恐怖的波动传来，玉京城的后方一道道山脉拔地而起，将无数宫阙大殿顶上半空，在空中四分五裂，每一道山脉都长达千里，一座座山头像是原磁神力爆炸形成的异象。眨眼间，这座浩瀚的玉京城便被摧毁了一小半之多。破坏之王，难怪我在严康打听他的名声时，认识他的人都说他叫秦钗钗。书生额头冷汗滚滚而下，突然道：“吕正，你听到刚才域外天庭洛神刀的话了吗？”那头驴子点头，驴脸严肃无比。灰，洛神刀说他的手臂是被秦钗钗斩断的。书生像是在与驴子说话，又像是自言自语，低声道：“可是他也曾说过他的手臂是被上皇霸体斩断的。”这就古怪了，上皇霸体，严康霸体，难道是同一人？那么上皇剑神的剑法？他瞪大眼睛，连忙摇了摇头：“不可能，绝不可能。”轰隆，玉京城震动，又涌出一道千里山脉，将其他山脉挤得东倒西歪。众人急忙折返，回到凌霄殿内，一脸惊恐地看着那个站在龙麒麟脑袋上的少年。那少年把剑还给旁边的侍女凤秋云，向另一个脑后光晕中有小树苗的侍女道：“给我陆河混元剑。”众人毛骨悚然。公孙燕将怀中的拂尘交给秦牧，秦牧抖了抖拂尘，正欲催动这件宝物，突然祖龙王沉声道：“秦公子，不必再试了，再试的话玉京城都将不复存在。这几件宝物都是帝母元君的至宝，确切无疑。”其他几尊半神纷纷道：“的确是帝母元君的宝物，还请秦公子不必再试了。”秦牧心中诧异，他们如何确定这是帝母的宝物？我刚才连刺了六七剑，也没有感觉到什么威能，不过这些人的疑虑打消也合了他意。秦牧将拂尘交给公孙燕，祖龙王等古老的半神都松了口气，向秦牧道：“秦公子，你的确是帝母的弟子，敢问帝母何在？容我等拜见。”凤秋云不假思索道：“帝母元君遭受重创，此刻还未。”秦牧脸色微变，急忙按住他的手。凤秋云不解其意，突然秦牧的精神波动传来，在他脑海中炸响：“秋云姐，不可吐露帝母的实情，这些半神不怀好意。”凤秋云毛骨悚然，看向那些半神的首脑。祖龙王等人都是上皇时代的一个个庞大种族的族长，实力高深莫测，帝母在世时威严深重，压得各族喘不过气来。倘若帝母元君安好，他们不敢反，倘若帝母死了，他们才会如释重负。而倘若帝母身受重创，那么他们一定乐于干掉帝母，在帝母的坟头上撒一把土。凤秋云想到这里，额头冒出冷汗，祖龙王等人有反应，来套我的话。祖龙王关切道：“凤师姐，帝母的伤势怎么样了？老臣等人这些年都没有帝母的消息，着实心急如焚，今日难得又遇到帝母的弟子，一定要前去拜见帝母，向他老人家叩首。”凤秋云头皮发麻。突然秦牧哈哈大笑：“祖龙王，你们稍安勿躁，眼下还有要事要办。这位姐姐还有什么话要说？
你为何要冒充地母的弟子？你又有何所图？他转移话题，将众人的注意力吸引到这个女孩身上。那女孩扑哧笑道，乱臣贼子盗走了地母的宝物，而今竟然冒充地母弟子来滥竽充数，不知情的竟然都被你骗了过去。天圣教的秦教主果然是人中龙凤。秦牧微微一笑，那女孩悠悠道，不过即便你可以说的天花乱坠，也无法改变一个事实。他突然躬身，弟子请地母降临。他话音刚落，一股无比恐怖无比沉重的气息降临，那种厚重如同大地的气息瞬息间笼罩整个玉京城，巍峨深邃，厚重如元界大陆，深邃如无底深渊。所有人被一种天然的神力震慑，只觉四周的空间也变得沉重起来。凌霄殿突然分解，无数瓦块哗啦啦飞起，殿梁、墙壁、柱子、地面统统飞起，飘向远处。整座大殿在刹那间便消失不见，只剩下众人所立之地。他们脚下群山连绵起伏，不断隆起，向四面八方延伸延展而去。群山巍峨，高耸入云。然而细看过去，众人却发现那不是山脉，竟然是一条条粗大无比的树根。他们艰难地抬头，但见一株古老无比的神木耸立在天地间，根须扎在原界的大地之中，古老苍茫，树皮呈现出的纹理似乎是天然的道纹道痕。这株神木的树身实在太粗大了，像是由须弥山组成，甚至比须弥山还要粗。而向上看去，只见诸天万界似乎都飘在这株神木的树冠之间。这等壮观一幕令人目眩。树下那女孩躬身请地母援军。树冠中一个神女姿态万方，从树上飘摇而下，赤着双脚轻飘飘落地。她到运天城，承载大地之后孕育万物，有一种他人无法模仿的气质。而她的模样与秦牧在地母援军庙中所见的地母神像一模一样。秦牧眼角剧烈跳动一下，看了看凤秋云，又看了看那个女孩，再抬头看了看眼前这位地母援军，心中有些茫然。虽然他在地宫中见过地母的残魂，然而内心中却有一个声音告诉他，眼前这个地母援军不是假的。比我想的要复杂，我们不是来向赤地奇侠鱼寻仇的吗？凤秋云向其姐姐出手，被其姐姐打死，然后我卷了宝贝儿就跑。为何现在变得这么复杂诡谲？秦牧头大如斗，悄悄揭开眉心的柳叶。第788章无量亮劫。秦字大陆中，吐蕃、天宫、赤皇和大日星君等人正在与一尊老佛喝茶，突然只见天色变得明亮起来。天宫呵呵笑道，老佛，你醒来的次数少，没有见过这种情况吧？这是秦家子揭开眉心的柳叶封印，让我们放放风里。大梵天王佛抬头看向天空，叹道，造孽啊，为了困住幽兜神子，竟然要这么多高手守在这里，而且还难得放风一次。远处秦凤清被打得鼻青脸肿，坐在群山之中，两条小胖腿盘在一起，双臂交叉在胸前，生着闷气。在半空中镇压着他们的老佛突然醒来，从天上下来，他来殴打老佛，却被秦字大陆中的五大强者围殴，连杀生鼎都没有来得及动用，便被朱老打得丢盔弃甲。朱老霸占了这个牢狱最好的位置，将他赶到山里。这个大头娃娃正琢磨着怎么抢回地盘，只是杀生鼎被朱老抢走，让熔岩吐蕃镇压住，他无法抢回来。倘若有杀生鼎在手，他还可以找回场子，与坏弟弟联手便可以镇压这些老头。大头娃娃抬头看天，心道，镇压了老头们之后，把坏弟弟镇压在这里，我便可以跑出去快活了。突然秦牧的神识从天外传来，道，天宫、吐蕃，你们来看外面的是否是地母。咦，王佛醒了。他的神识落地，化作人身向众人见礼。天宫笑道，老佛前不久醒了，说是元界解封，大虚化作了元界，连佛界二十诸天也不得不与元界接壤，迫使他不得不醒来。也幸好老佛醒了，否则这里岂不是要被你哥哥称霸一方。赤皇道，老佛带来些好茶，秦家子也来尝一尝。秦牧连忙摇头道，来不及喝茶了，外面的地母援军还请朱老看一看是否是真的。我来到地母援军陨落之地，见到了一位地母援军的残魂，只剩下地魂，藏在地底地宫，里面还有九位上皇的地灵，不像是假的，我还曾为他招魂。而现在又出来一位地母援军，看起来也像是真的，竟有此事。朱老纷纷起身向天外看去，他们借助秦牧的第三只眼看到了那尊静静地站在原木下的地母援军。那尊古神肉身广大，其他神奇站在他的身边显得极为细小。地母援军的肉身虽然很大，但相比天宫和吐蕃那等无量广大的肉身来说，还是小了许多，没有那么夸张。然而即便如此，对比其他后天生灵和半神，他还是大得不可思议。这就是地母援军。熔岩吐蕃道，确切无疑，我的眼睛比任何生死簿还要厉害，能够看穿其灵魂本质，
不会有错。他的灵魂是蒂姆的灵魂。天宫道，这肉身也的确是蒂姆的肉身。倘若是假的，难以逃脱我的天眼。秦家子，你在地宫中遇到的那个蒂姆肯定是假的。秦牧茫然摇头道，我还曾亲自为地宫中的那位蒂姆招魂，为他聚集了天魂神魂的所有灵魂黑沙。蒂姆元君不可能还有其他灵魂散落在外，蒂姆不会有双魂吧。他突然醒悟过来，失声道，蒂姆是龙汉天庭的帝后娘娘，是双生姐妹。这个蒂姆其实是真正的蒂姆的姐姐或者妹妹。天宫摇头道，你想多了，蒂姆元君不是那对并蒂花，帝后姐妹另有来历。而且他没有继续说下去道，反正不是他们。古怪了，倘若这个是蒂姆，地宫中你招魂的那个蒂姆到底是谁？容颜吐蕃的声音有些阴森，令人不寒而栗。秦家子，你在为谁招魂？秦牧脑中轰然，呆若木鸡，艰难道，你是说我被人设套了？不可能吧，地宫中有许多半神，都是蒂姆的老部下，我被设套，他们不会也被骗过去吧？他们都是在蒂姆被杀时与蒂姆一起沉寂在地宫中的。众人皱眉。赤黄道，有没有可能原木中又诞生了一位蒂姆？他见秦牧不解道，蒂姆本来便是原木所化，我开创赤明时代时曾经拜会过他，知道他的根脚。天宫摇头道，原木已死，不可能再生出一个蒂姆取代原来的蒂姆。赤黄，你这话未免耸人听闻。不是耸人听闻，大梵天王佛突然道，而是的确有这种法门，而且这种法门就是我开创的。众人纷纷向他看来。大梵天王佛叹了口气道，我的功法是在龙汉年间成型，明着说以梦入道太过玄幻，实则是化作万千个我，在各个世界中游历磨练，经历红尘，历经无数劫难。这些红尘对我来说就是一场场虚幻的梦，然而那些个我却有着真实的灵魂，真实的肉身，真实的经历。他们的修为经历和道心最终会回到我的本体，成为我的一个个梦。天宫赞道，老佛的佛经历经无量劫数，洞察红尘，因此才会被天庭所觊觎，想要弄到手。大梵天王佛摇头道，他们并非是因为我功法中的佛性而想得到我的功法，实则是为了天庭这个境界而搜罗地座层次的功法。想要完整的天庭境界，有一个简单的办法，那就是搜寻到36门不重复的地座功法，组合成一门天庭功法。而世间地座功法虽然不少，但却多有重复，因此千难万难。我的以梦入道无量量劫便是其中之一。大日星君突然醒悟，问道，老佛，难道这门功法可以让一具尸体中诞生新的灵魂？大梵天王佛笑道，虚幻的梦中尚且可以诞生出新的灵魂，更何况尸体。天宫试探道，然而这门功法你一直没有传出去过，你传出去的佛经都是你梦中参悟的其他佛经。大梵天王佛叹道，传出去过？他不疾不徐道，龙汉年间云天尊曾经找到我说，人族危难需要有强者来给人族希望，他要模仿几个人，几个已经销声匿迹的人，于是我将我刚刚开创出还不成熟的功法传给了他。他修炼我的功法，模仿了玉天尊，模仿了秦天尊。他瞥了秦牧一眼道，也模仿了穆天尊。秦牧心中微动，试探道，老佛的意思是云天尊的天分极高，比我高，也比老道士高，毕竟是当年得到过古神赐福的九大天尊之一，得到我的功法之后他予以完善，奇思妙想比我这个开创者还要精妙。大梵天王佛道，他模仿这三位天尊惟妙惟肖，的确给人族和其他后天种族带来了莫大的希望。后来他还是战死了，但我不知道他改善过后的功法是否流传下来。秦牧心头大震，明白了大梵天王佛的意思，有人用脱胎自王佛功法中的神通再造了一个蒂姆，会是天盟吗？他低声道。天宫和吐蕃对视一眼，陷入沉默，没有说话。大梵天王佛道，未必是天盟，云天尊死后他改善后的功法也有可能从天盟中流传出去，毕竟太久远了，天盟中发生了什么也难说得很。秦牧轻轻点头，向主老称谢，收回自己的神识。老佛要离开吗？天宫抬头看向天外，询问道，现在是离开的好机会，再不走的话，这小子又会把柳叶盖下来。大梵天王佛笑道，你们不走，我也不走。大日星君怯懦道，我想走，可是我不敢。容颜吐蕃安慰道，你能去哪里？还不是要回幽都？幽都哪里有这儿有趣？大日星君面色如土，腹诽不已，是你们觉得有趣，我可从来没觉得有趣过。我在这里一直担惊受怕，唯恐哪天被那个幽都小霸王吃掉。秦牧等了片刻，天宫吐蕃等人都没有从他的第三只眼中离开，这才将柳叶盖上，抬头静静地看着这尊地母元君。他的身后无数半神已经跪伏下来，异口同声道，
拜见地母元君。地母元君，福寿无疆。那些来自诸天的神族魔族也纷纷跪拜下来，战战兢兢，不敢有所异动。上皇时代，地母是元界的半个统治者，虽然名义上是北天庭的历代上皇统治，而实则是他掌控着元界的半壁江山。当年各族在他的统治之下，没有哪个种族胆敢反抗。当然南上黄天庭是个例外，南上黄天庭甚至可以将元界一分为二，统治南方，与地母分庭抗礼。而这里面的原因，那就不为外人所知了。没有跪拜地母元君的人也有不少，秦牧、公孙燕、凤秋云和龙麒麟都站得笔直，只有水麒麟叩拜下来，哆哆嗦嗦不敢抬头。还有赤帝齐霞羽脸色巨变，然而却将古琴立起，一手扣住古琴，英姿飒爽，与地母元君分庭抗礼。神刀落无双则率领灵秀军的少年飞速来到他的身后，气息绽放，刀鞘中的神刀铮铮作响。他们同属域外天庭，虽然属于不同的天宫，互不干涉，平日里还有些龌龊，但是此刻面对地母元君这等古神，必须联手。白裙儿也不曾跪下，作为上皇剑神，他是南上皇天庭的余族，根本不跪地母。书生也不曾跪拜，开皇时代没有地母元君，更何况他见上皇也不拜，更何况地母元君。巍峨参天的原木下，地母元君俯视众人，如同俯视蝼蚁，那等天生地养的古神气息如此庞大，如此恐怖，令人提不起半点反抗的念头。地母看着他们一直没有开口，但越是安静，便越是让在场的诸神战战兢兢。有意思了。突然一个笑声打破了安静，书生摇着羽扇笑道，刚才有地母的真假弟子之争，闹得天翻地覆。吕正，现在是否应该有真假地母之争了？那头毛驴乐得嘴唇翘了起来笑道，昂昂昂，驴叫声颇为刺耳。就在此时，突然一个声音传来，为何不能有真假地母之争？第789章原磁狂暴。这个声音来自地下，在地底游走，飘忽不定，冷笑道，伐我原木，剑斩我心，夺我肉身，以养假灵。可惜原木被伐变成为无根之木，你从无根之木中诞生，永远也无法成为新的地母。假的就是假的，永远也不可能成为真的。秦牧听到这里，立刻一拍龙麒麟脑袋，低声喝道，龙胖，掉头跑。龙麒麟反应迅速，闻言立刻掉头便跑，跪在地上的水麒麟还牵着绳索，被他拖得连翻带滚，游子没有放开绳索。玉天尊连忙道，阿水，一起跑。水麒麟醒悟过来，连忙放开绳，身躯一晃，现出本体，跟上龙麒麟。凤秋云急忙道，地下那个声音是地母，为何要跑？停下来，我还要处置齐霞鱼那个小贱人。他刚刚说到这里，大地轰然震动，那个弟弟的声音大笑，笑声中带着凄厉和怨怒，你根本不知道为何我被称为地母。地母的力量并非来自地表以上的树身树冠，而是来自根须。正在狂奔之中的龙麒麟突然看到脚下的大地裂开，无数粗大无比的根须在地底蠕动穿梭，像是一条条黑褐色的巨龙。整座玉京城突然坍塌，向地底坠落，许多原本跪伏在地的半神神族和魔族措手不及，跌入一条条大裂缝中，随即被那些蠕动的根须捕捉吞噬，消失在地底。龙麒麟脚底生出火云，载着背上的众人竭力向上飞起。世人只以为原木庞大，却不知原木只是地表的一部分，真正庞大的是根须，比原木还要庞大百倍的原根。地底的声音愈发愤怒，玉京城已经被完全埋葬，不仅如此，整座天宫也在动荡中塌陷，向地底坠落。而地底突然火焰喷涌，直达云霄，一根根巨大的岩浆柱比山峦还要粗大，疯狂旋转。凤秋云呆呆地看着这一幕，只见无数半神神族和魔族在这一根根巨大的火柱中间飞行穿插，各展神通试图逃出此地。龙麒麟和水麒麟的速度达到极致，然而突然原磁混乱，他们的身躯一瞬间变得无比沉重，难以飞行。天空中无论神魔还是炼气士，不管任何种族，都在噼里啪啦坠落。这种坠落极为诡异，不是直接坠向地面，而是坠向原磁异常的地方，有的是向上空坠去，有的是向下坠去，还有平行坠落。突然一尊神魔从他们身边跌落，落在半空中，只听啪的一声，那尊神人摔在强横的原磁神通上，顿时鲜血炸开，骨肉分离，骨骼肌肉都被碾得粉碎，重的沉在下面，轻的飘在上面，死得惨不忍睹。那尊神人明明是跌在空中，却像是摔在最坚硬的铜墙铁壁上。他们四周数不清的神魔和神通者横七竖八的跌去，没有人落在地面，而是砸在五行的原磁神通上，在他们周围啪啪炸开，化作一片片由鲜血组成的花朵，极为凄美。秦牧沉声道，秋云姐，现在知道为何要逃了吧？凤秋云呆滞，地下的那个声音是指剩下残魂和心脏的地母，然而掌控着地母最为关键的本体原木的根须。
根须扎根在元界之中，这根须无比庞大，不知延伸多远多深，法力也是无法想象的雄浑。而地面上那朱元木下，另一个地母元君却拥有着肉身催动元木，那朱高耸直达天外的元木光芒大放，霞光涤荡，一道道霞光旋转飞舞向地下攻去。两位地母的神通爆发，原来的玉京城早已消失不见，那里只剩下地磁原力形成的风暴扭曲了空间的风暴。秦牧见机的早，因此还算是安全，但是他也无法对抗这种异常强大的原磁，当机立断催动传送神通，卷起众人传送而去。下一刻他们出现在千里之外，突然他们脚下原磁爆发，狂暴的原磁神光在空中穿插交错，像是一道道炫目的霞光。那光芒所过之处，一尊尊强大的神魔和神通者不受控制一般跌在神光上，粉身碎骨，远远看去便像是这些强大的存在主动撞上那些原磁神光一般，这简直是一场屠杀。然而这仅仅是地面上的地母元君与地面下的地母元君斗法，波及到他们而已。这两位地母元君并未对这些神魔出手，他们的实力太恐怖，各自掌控着原磁的力量，交锋之时原磁狂暴，殃及池鱼。原磁神力是世间最基本的力，最为原始的力量，也是最为可怕的力量。地母作为这种力量的化身，其实力之强已经不能用凌霄帝座这等境界来衡量。古神没有境界之分，只有掌控的大道强弱之分，无法用境界来衡量他们。秦牧连连催动传送神通向外逃去，几个瞬息间便逃出万里之地。他的修为折损许多，不得不停止催动传送神通，让龙麒麟全力向外奔去。这里的原磁还是极为狂暴，但对他们的威胁已经大大降低，龙麒麟的修为实力还要在秦牧之上，足以应付肆虐的原磁。他回头看去，但见两位地母交锋之地已经看不到那两位可怕存在的身影，只能看到飞舞的原木神光和从地底钻出的无数根须。除此之外，还有一尊尊强者在两大古神的根须枝条间纷飞向外逃窜，时不时有人被击中，当空爆开，化作一团团向外膨胀的血雾。能够逃出那里的都是强者，实力非同小可。突然凤秋云眼睛一亮，看到九头凤凰振翅切开一道道粗大的枝条和根须，拨动琴弦，琴音斩断一道道元磁神光，从那片战场中脱身而去。见人骑瞎鱼，凤秋云大怒，从龙麒麟脑袋上一跃而起，化作一头火凤振翅而去。秋云姐，不可！秦牧高声叫道，快点回来保护我，我快要修成生死境界了。凤秋云速度极快，眨眼间便消失无踪，空中留下两道彩光，其中一道是骑瞎鱼飞行留下的痕迹，另一道则是凤秋云留下的痕迹。这两人都是凤族中凤毛麟角的强者，凤秋云的修为境界已经是凌霄境界的巅峰，而骑瞎鱼却早已是帝座境界，他自知未必是骑瞎鱼的对手，因此带走了元君昆元剑。秦牧额头冒出冷汗，低声道，地母让你保护我的。原磁波动滚滚袭来，这种怪力扭曲了大地，扭曲了空间，让群山如同波浪般上下起伏不定，扭曲不定。秦牧飞速催动霸体三丹功，护住自身，有许多神魔和半神追上来，四面八方逃窜而去，时不时有人被散乱的原磁神光击中，眨眼间便被原磁神力在半空中缩小成一个肉球，然后啪的一声炸开，化作血雾。秦牧面朝后方，紧张地看着后方的原磁光芒，让龙麒麟躲避。就在此时，两尊地母元君交战的中心突然有无比恐怖的波动传来，地面像是一张布一般抖动，群山上下起伏。交战中心，原磁神光像是膨胀的圆球向外飞速蔓延，所过之处一座座山峰像是被贴在圆球上的立体画面，那可怕的原磁神光圆球以恐怖的速度扩张向这边飞速接近，那种速度比龙麒麟的飞行速度还要快了不知多少倍。秦牧毛骨悚然，躲不掉了，已经死掉的地母加上从残缺的地母肉身中诞生的新地母，实力有这么恐怖吗？哥哥，借给我力量。他猛然接掉柳叶，暴喝一声，身躯不断隆起，幽都神力滚滚涌来，晦涩的幽都神语在他身体四周响起，诡异莫测。不远处祖龙王等人护着一批半神逃到这里，眼看也逃不过去，高声喝道，联手对抗。众人气势轰然撞击在一起，各自施展神通，祖龙王化作一头老龙，肉身庞大无匹，龙躯将自己的族人团团围住，张口喷出一个龙珠向飞来的原磁神光轰去，叫道，大家一起轰击这一个点，将这神通破开一个大洞还有可能生还，否则都将死无葬身之地。其他强者纷纷各施手段，一道道大神通紧随龙珠之后向那里轰去。秦牧纵身而起，挡在龙麒麟等人身前，六臂翻飞，如同无数条手臂，最终化作一拳轰出。原磁神光所化的圆球带着厚重无比的群山迎上他们的神通，那圆球似乎停顿了短短一瞬，接着将他们淹没。秦牧耳中传来山崩地裂般的巨响，被无涛巨力掀起向后撞去，他
他毕竟三头六臂，立刻探手，一手抓住龙麒麟，一手拎着水麒麟，另外的手臂抓起玉天尊和公孙燕，被两尊地母神通余波撞飞。终于这一波冲击平息，被扭曲的群山和陆地恢复平静，秦牧拱了拱身子，他被压在一座大山下，从山底爬出来。公孙燕和玉天尊等人从他身下战战兢兢地走出来，秦牧散去三头六臂，身躯缩小，心有余悸地四下打量。只见目光所及之处，群山东倒西歪，像是被暴风肆虐过后的树林。至于适才慌乱中与他们一起对抗余波的祖龙王等人，则不知道被掀飞到哪里去了。那些半神是半神各族中的老祖宗，实力极为强横，不弱于凤秋云等人，想来也不会被余波干掉。坏弟弟，借我的力量，吃大亏了。秦字大陆中，秦凤清则气息萎靡不振，有些气愤，我要吃掉些鬼神才能恢复元气。秦牧借用他的力量与两尊地母的神通余波碰撞，而两尊地母的神通余波太强，以至于幽都小霸王也有些吃不消。秦牧连忙贴上柳叶，检查一下自身和众人，舒了口气道，都是些皮外伤，没有大碍。公孙燕连忙道，咱们快点回去找地母，那个假地母的实力太强，不知道地母会不会有事。秦牧摇头道，回不去了，地宫估计被掩埋在原界深处，即便没有被毁掉，也无法寻到地宫在哪里，我们现在只有等地母来寻我们了。这里不是久留之地，咱们须得尽快离开。龙胖还能走吗？龙麒麟抖擞精神，正要说话，突然抬头看着前方一座斜斜插在大地上的山峰，没有言语。秦牧循着他的目光看去，只见那座东倒西歪的山峰上，一个女孩坐在峰头，双手抱着膝头，含笑向他们看来，正是另一个地母元君的弟子。她的衣着光鲜，没有半点狼狈之色，不像秦牧他们灰头土脸，仿佛那些元磁神通余波对她全然无效。秦牧露出笑容，悠悠道，这位师姐，咱们同属地母的弟子，我却还不知道师姐怎么称呼。那女孩站起身来，笑道，同为地母的弟子，我却对秦教主闻名已久，我这次出山便是想见一见你，看看你有什么能耐。秦牧哈哈大笑，右臂猛地平挥出去，五指岔开，剑丸呼啸飞起，落在他手中，化作一口飞剑。请吧，我也想看看传承久远的天盟的本事。天盟？那女孩扑哧笑道，秦教主误会了，我叫燕麒麟，可并非是来自乱臣贼子辈出的天盟。第790章道一，乱臣贼子辈出的天盟。秦牧心中疑惑不已，地母元君曾经说过是天盟杀了他，他的地魂潜伏在根须中逃脱。地母元君还透露出另一个讯息，那就是天盟在杀他之后把元木砍了去。根据这两个讯息，因此秦牧判断元木是落在天盟的手中，而另一个地母元君则是天盟中的能人用大梵天王佛的以梦入道发展出的奇妙法门，让元木中诞生出新的地母元君。然而这个叫做燕麒麟的女孩却说，她并非是来自天盟，倘若她不是来自天盟，那么另一个地母元君便不是天盟培育出来的，而是另有其人，这就古怪了。难道说当年诛杀地母元君的并非是天盟？但是地母元君怎么会认错杀害他的人？还是说天盟杀了他，但是有人从天盟手中把元木抢走了，培育出另一个地母元君？秦牧大惑不解，天盟既然可以斩杀地母元君，可见实力非凡，什么人能够从天盟那里抢走元木？不过我可以从这个叫做燕麒麟的女孩身上寻到蛛丝马迹。秦牧仰头看向那座歪斜的山峰，对于他来说，只要燕麒麟施展出他最拿手的神通，便算是留下了蛛丝马迹，他便可以通过这些蛛丝马迹来寻找出燕麒麟背后的到底是谁。燕麒麟从山上走下，笑道，秦教主还是不必猜测我来自哪里了，任由你聪明伶俐也不可能猜出我的跟脚。我这次来见你还有一件事，那就是来带走一人。秦牧眼中的光芒突然收敛起来，淡淡道，带走谁？燕麒麟目光流转，从他的脸上挪到公孙燕的脸上，然后又挪到玉天尊身上。蓝玉田，玉天尊。他轻笑道，玉天尊跟着你没有前途，只会浪费他的才能，但是跟着我，我却可以给他寻最好的老师，将他的潜能完全开发出来，将来他必然大放异彩。他长得很好看，有着不输于司婆婆低月的容貌，像是一个落入凡尘的神女。然而秦牧却视而不见，阔才他眼中的神光内敛，现在连气势也开始内敛了。龙麒麟不安地抖动着龙鳞，悄悄退开两步。知主莫若宠，龙麒麟对秦牧知之甚深，秦牧越是内敛便说明他的杀心越重，这个长得很好看的女子触碰到了秦牧的底线，让他萌生杀机。内敛中的秦牧便像是一个盯上猎物的猛兽，随时会暴起杀人。你知道很多事情？秦牧语气生硬，干巴巴道，很多你这个年纪不应该知道的事情，让我愈发好奇你到底来自何处。燕麒麟抬手顺着鬓角的发丝
笑道：“打败你，带走玉天尊，这笔交易如何？”玉天尊并非是交易品，而是我最敬重的人。秦牧语气愈发生硬道：“有人将他托付给我，但即便没有这层关系，我也绝不会容忍任何人把他当成工具，当成交易品。”燕麒麟看了看他，侧头想了想道：“你这个人身上有很大的问题，你似乎不单单是严康的秦教主，倘若你只是单纯的秦教主，不会对玉天尊有多少感情。”秦牧淡然道：“龙胖，你们走远一些。”龙麒麟如释重负，急忙带着公孙燕、玉天尊和水麒麟远离此地，低声道：“教主生气了，我们快点离开此地，免得被他殃及。”公孙燕好奇道：“咱们一起上，围殴这个假地母弟子，不就可以将他打败了吗？为何还要离开？”龙麒麟低声道：“你忘记那个笑嘻嘻的小娘子身边还有其他小娘子了吗？”公孙燕呆了呆，这才明白过来，他说的小娘子是燕麒麟身边的那几个侍女。龙麒麟道：“那几个小娘子的本事只怕不逊于凤秋云，否则燕麒麟岂能活着来到这里？早就被两位地母的神通余波震碎了。那几个小娘子只怕也在附近，咱们涌上去，他们岂能坐得住？群殴的话，我们肯定不是对手。教主的意思是让我们立刻离开此地，不必等他。”水麒麟道：“可是刚才他是让我们走远一些，没有让我们离开。”龙麒麟冷笑道：“教主的心思你不懂，他那样说只是让那几个小娘子放松警惕，他们不知道我们趁机溜了，等到他们发觉我们早已经跑远。教主这么做其实是为了你家老爷的安全。”玉天尊担忧道：“那么我哥他会不会有危险？”“当然有危险，但咱们不必问他。”龙麒麟飞速道：“现在危险的是那个女孩子叫主动杀心了。”公孙燕失声道：“刚才那个小妹妹长得这么俊俏，她也下得去手。”龙麒麟带着他们飞速离去道：“教主眼中她一点也不漂亮，自然下得去手。”公孙燕认认真真道：“可是她真的很漂亮，我都自惭形秽。”龙麒麟借着一座座东倒西歪的山峦隐藏身形，摇头道：“她胸小，教主不认为胸小的女孩子漂亮。”公孙燕瞪大眼睛低头看了看，紧了紧衣裳，有些黯然。斜风下，秦牧气息平稳，没有丝毫的气势外泄，也没有气血外泄，平平淡淡。燕麒麟美眸眨动，不明白为何突然间秦牧变得如此平凡，仿佛一介凡人。突然他醒悟过来，完全内敛，是武道。他刚想到这里，耳畔只听轰隆一声巨响，秦牧一步百丈来到他的身前。他们之间的空气被压成实质，接着如同琉璃般破碎，破碎的空气墙后面便是秦牧的面孔，古井无波，没有任何情绪波动。燕麒麟心中一惊，向后翻飞而去，如同惊鸿斜斜飞起，来到那座斜峰的峰顶，笑道：“你不是地母的弟子吗？为何动用的是武道神通？”他刚刚落在峰顶，突然后背一暖，秦牧已经贴在他的后背上，与他几乎同时来到峰顶。武道中的战技必杀技。燕麒麟低笑一声，元磁神光爆发，化作两口元磁神刀。秦牧移动步伐，手中的剑寒光闪闪，向身边的空处刺去，一剑又一剑，连续刺在空处。他的脚步一动，燕麒麟唯恐把后心让给他，也跟着移动脚步。然而秦牧刺在空处的剑恰恰是他挪动身形下一刻将会出现的位置。当当当，无比密集的碰撞声传来，他的原磁神刀飞舞，每一次都是恰到好处的挡住剑光，将剑光逼退。秦牧手中的剑突然一分为二，二分为四，眨眼间化作几千口飞剑围绕两人翻飞。他如同千臂神魔不断换剑，而空中的飞剑也在以不同的角度向燕麒麟杀去。每一口飞剑所施展出的剑招竟然各不相同。燕麒麟错刀，两口原磁神刀中飞出一口口神刀，与空中的飞剑碰撞。这座斜峰的峰顶有数十亩大小，少年少女在峰顶移动来去，如惊鸿，如飞蝶，周围刀光剑影连环碰撞，每一瞬间都危险至极。战技流派中的近身必杀之技在他们的身上被发挥得淋漓尽致，尽管危险，但却给人一种异乎寻常的美感。突然两人身形分开，秦牧转身，双手中已经没有了任何飞剑，两只手掌向前推出，他的双掌四周无数原磁符文飞舞，原磁神光爆发，无数符文化作亿万星辰组成的星河，原磁神光在一颗颗星辰间激荡交错。那是司婆婆的神通，被他看了一遍便学了去。司婆婆便是用这种神通触发了元界破风的关键，引起天地巨变，让元界重现时间。这招神通是司婆婆真至元磁神通道境的大神通，秦牧施展出来，顿时无比恐怖的地磁原力将四周一切压得沉降下来，斜峰承受了难以想象的压力，不断向地下坠去。燕麒麟同时转身笑道：“地母元君的道十二。”他也双掌推出，原磁神通爆发，这个女孩竟然与秦牧以硬碰硬。两人飞速向前奔行，轰然撞在一起，
掌心碰撞时，原磁化作光芒从他们掌心迸发，刷的一声将这座邪峰的山头斩断。他们的脚下的半个邪峰猛地沉入地底。秦牧怒发冲冠，咆哮一声，突然身后气血如潮，身后如同出现一座血海汪洋，让他的气血在一刹那间提升了千百倍之多。武道大帝的道医燕麒麟惊讶，这女子应变不及。秦牧收掌维权，一拳轰出，身后气血汪洋向前轰然一声，化作精气直冲而去。燕麒麟闷哼一声倒飞而去，只见空中无数个秦牧的虚影出现，紧随他之后，每一个秦牧的虚影皆是不同的武道神通向他攻去。轰隆，另一座巍巍大山的半山腰处出现一个人形大洞，接着巨大的拳印出现在这个人形大洞上，拳风轰入山体，震得这座山抖动了几下。秦牧的身形出现在这个山洞前，抬手一指按在眉心，身后无数口飞剑飞来，在他身前凝聚化作剑丸。秦牧剑指刺出，一道剑光长达十余里刺入山洞，下一刻从山的另一边射出，剑光黄黄，如同一道明亮至极的光柱。剑道的道医，山体的另一边传来燕麒麟的声音。秦牧瞳孔骤缩，揭开柳叶，第三只眼张开，一道光芒从这只眼睛中激射而去，紧随剑光而至。与此同时，他抬手一印轰出，天火结晶铮铮铮四面八方窜出，轰击山体另一端的燕麒麟。幽都大道的道23，玄都大道的道2。一声声恐怖的震动中，燕麒麟的声音犹自清晰地传来，秦教主，你的神通很了不起啊。那么道医，你见过吗？